毛诗，国风，周南，官居，国风，周南，官居后妃之德也，封之始也，所以封天下而正夫妇也，故用之乡人焉，用之邦国焉，封封也，教也，封以动之教矣。化之师者，治之所知也，在心未至，发言未失，情动于中而行于言，言之不足故嗟叹之，嗟叹之不足故咏歌之，咏歌之不足不知手之舞之足之蹈之也，情发于身，身成文谓之音，治世之音安以乐其政，和乱世之音怨以怒其正，乖亡国之音哀以思其民困，故正得失动天地，感鬼神莫尽于失，先望以世经夫妇成孝敬，后人伦美教化仪风俗，故诗有六义，焉一曰风，二曰赋，三曰比，四曰兴，五曰雅，六曰颂，上以风化，下下以风次，上主文而绝见言之者无罪，闻之者足以戒，故曰风至于王道，衰礼义废，政教失国，义正家书俗而变风变雅，作以国使民乎得失之，既伤人伦之废，哀行政之苛，隐勇情性，以风其上达于事变而怀其旧俗者也，故变风发乎情，止乎礼义，发乎情民之性也，止乎礼义，先望之则也，是以一国之事系一人之本，谓之风言天下之事，行四方之风，谓之雅，雅者正也，言王政之所由废心也，政有小大，故有小雅焉，有大雅焉，颂者美，圣德之形容，以其成功告于神明者也，是谓四史诗之治也，然则官居临止之化王者之风，故系之周公南言化自北而南也，却朝邹虞之德诸侯之风也，先王之所以教，故系之赵公周南，赵南正始之道，王化之基是以官居乐得淑女，以配君子爱在尽贤，不淫其色哀窈窕思贤才而无伤善之心焉，是官居之意也。官官居究在何之周，窈窕淑女，君子好逑，参差荇菜，左右流之，窈窕淑女，寤寐求之，求之不得，寤寐思服忧，哉忧哉，辗转反侧，参差荇菜，左右采之，窈窕淑女，琴瑟友之，参差荇菜，左右芼之，窈窕淑女，钟鼓乐之。PG 二官居五章，章四句，故言三章一章，章四句二章，章八句。歌坛，歌坛后妃之本也，后妃在父母家，则志在于女工之事，工简洁，用服换着之衣，尊敬师父，则可以归安父母，化天下以妇道也。歌之谈西施于中古为夜栖，栖黄鸟于飞及于灌木，其名皆皆。歌之谈西施于中古为夜默默是亦是或未止，未系服之无益。言告师是言告言归薄污我私薄患我衣害患害否归民父母。歌谈三章章六句。卷耳，卷耳后妃之志也，又当辅佐君子，求贤省官之臣下之勤劳，内有尽贤之志而无显蔽私业之心，朝夕思念至于忧情也。采采卷耳不盈寝筐，皆我怀人至彼周行，至彼摧为我马归颓，我孤着彼惊雷为以不永怀，至彼高冈我马玄黄，我孤着彼四公为以不永伤，至彼租以我马徒以我仆仆以云何欲矣，
卷二四章章四句。辽牧，辽牧后非改下也，焉能改下而无嫉妒之心焉？南有辽牧阁累累之乐，止君子服履随之。南有辽牧阁累荒之乐，止君子服履降之。南有辽牧阁累淫之乐，止君子服履成之。辽牧三章章四句。中思，中思后非子孙众多也，言若中思不度计，则子孙众多也。中思与生生息已，而子孙正正息。中思与轰轰息已，而子孙神神息。中思与依依息已，而子孙哲哲息。中思三章章四句。桃夭 PG 三，桃夭后非之所至也，不度计，则男女以正婚姻，以食国无官民也。桃之夭夭灼灼，其华之子于归于其世家。桃之夭夭有坟，其食之子于归于其家室。桃之夭夭其叶蓁蓁之子于归于其家人。桃夭三章章四句。兔居，兔居后非之化也，官居之化行，则莫不好得贤人众多也。素素兔居卓之丁丁啾啾，五夫公侯干臣。素素兔居师于钟馗，啾啾五夫公侯好仇。素素兔居师于钟灵，啾啾五夫公侯复兴。兔居三章章四句。夫矣，夫矣后非之美也，和平则妇人乐，有子矣。采采夫以薄言，采之采采夫以薄言有之，采采夫以薄言多之，采采夫以薄言履之，采采夫以薄言节之，采采夫以薄言挟之。夫以三章章四句。汉广，汉广德广所及也，文王之道备于南国美化行，乎江汉之欲无私犯礼，求而不可得也。南有乔木不可修习，汉有游女不可求私，汉之广以不可有私，江之永以不可方私。翘翘错心言，亦其楚之子于归言莫其马，汉之广以不可有私，将之勇以不可方思。翘翘错心言，亦其楼之子于归言莫其居，汉之广以不可有私，将之勇以不可方思。汉广三章章八句。入坟，汝坟道化行也，文王之化行，乎汝坟之国妇人能悯其君子，有免之以正也。 PG 四，尊彼汝坟伐其条眉，未见君子逆如吊机。尊彼汝坟伐其条翼，既见君子不我侠气。防于称伪王室，如伪虽则如伪父母恐耳。汝坟三章章四句。灵之止，灵之止官居之应也，官居之化行，则天下无犯非礼，虽衰世之公子皆信后如灵止之时也。灵之止正正公子于皆灵息，灵之定正正公信于皆灵息，灵之矫正正公足于皆灵息。灵之止三章章三句。周南之国十一篇三十六章百五十九句。赵南，鹊巢，赵南，鹊巢夫人之德也，国君积行累功以致爵位，夫人起家而居有之德，如师鸠乃可以配焉。
为却有朝为鸠居之之子于归白两遇之。为却有朝为鸠方之之子于归白两将之。为却有朝为鸠宜之之子于归白两臣之。却朝三章章四句。采凡。采凡夫人不失职也，夫人可以奉祭祀则不失职矣。予以采凡于爪于指于以用之公侯之事。予以采凡于剑之中于以用之公侯之功。备之同同宿夜在宫备。知其其薄言还归。采凡三章章四句。草虫。草虫大夫妻能以礼自防也。夭夭草虫月月腹中未见君子忧心忡忡亦既见止亦既构止我心则降。至彼南山言采其绝未见君子忧心。PG5 绰绰亦既见止亦既构止我心则说。至彼南山言采其微未见君子我心伤悲亦既见止亦既构止我心则疑。草虫三章章七句。采平。采平大夫妻能寻法度也，能寻法度则可以成先祖共祭祀矣。予以采平南见之兵，予以采早于彼行僚。予以胜之为荒及举，予以相之为以及辅。予以殿之宗室有下谁，其师之有其妓女。采平三章章四句。甘棠。甘棠美赵国也，赵国之教民于南国。必服甘棠勿减勿伐赵国所伐。必服甘棠勿减勿败赵国所弃。必服甘棠勿减勿败赵国所说。甘棠三章章三句。行漏。行漏赵国听讼也，衰乱之俗为真性之教，心强暴之难不能亲临真女也。宴亦行漏岂不素夜未行多漏。谁谓雀无脚何以穿我屋，谁谓女无家何以宿我欲，虽宿我欲是家不足。谁谓鼠无牙何以穿我拥，谁谓女无家何以宿我送，虽宿我送亦不女从。行漏三章一章三句二章章六句。羔羊。羔羊雀巢之公至也，赵南之国化文王之政在位，皆节俭正直德如羔羊也。羔羊之皮素丝五驼退十字弓尾蛇尾蛇。羔羊之革素丝五玉尾蛇尾蛇自弓退十。羔羊之缝素丝五总尾蛇尾蛇退十字弓。羔羊三章章四句。因其类。因其类劝以义也，赵南之大夫远行从政不黄宁处，其世家能悯其勤劳，劝以义也。PG6。因其类在南山之阳和思维思莫敢过黄政政君子归哉归哉。因其类在南山之侧和思维思莫敢黄袭政政君子归哉归哉。因其类在南山之下和思维思莫或黄处政政君子归哉归哉。因其类三章章六句。表有梅。表有梅男女及时也，赵南之国被文王之化男女得以及时也。表有梅其时七夕求我数世代其及夕。表有梅其时三夕求我数世代其今夕。表有梅请匡系之求我数世。
待其未知。表有梅三章章四句，小心，小心会及下野夫人无妒忌之行，会及贱妾禁欲于君之其命，有贵贱能尽其心矣。会比小心三五在冬宿宿消真宿夜在宫时命不同。会比小心为参与卯宿宿消真报清与雕时命不由。小心二章章五句，将有四，将有四美应也情而无怨敌能毁过也。文王之时将陀之贤有敌不以其应被数应欲劳而无怨敌亦自毁也。将有四之子归不我以不我以其后也毁。将有主之子归不我与不我与其后也处。将有陀之子归不我过。不我过其孝也歌。将有四三章章五句，也有死群，也有死群恶无礼也。天下大乱，强暴相邻，遂臣迎风被文王之化，虽当乱世犹恶无礼也。也有死群白毛包之有女怀春即是幼之。林有仆也有死鹿白毛唇，冬有女如玉，疏而脱脱兮无感我睡，兮无始蒙也废。也有死群三章二章四句一章三句，何比农矣。 PG 七，何比农以美王姬也，虽则王姬亦下嫁于诸侯，车服不系其夫下王后一等由直妇道以成素庸之德也。何比农以堂弟之华，何不素庸王姬之车。何比农以华如桃李平王之孙其侯之子，其调为何为思一名其侯之子平王之孙。何比农以三章章四句，邹瑜，邹瑜雀巢之应也，雀巢之化行人伦既正朝廷既治天下，纯被文王之化则数类翻植搜田以食人，如邹瑜则望道成也。比拙者加一八五八余皆乎邹瑜，比拙者朋一八五宗于皆乎邹瑜。邹瑜二章章三句，赵南之国十四篇四十章百七十七句，北亳州，北亳州言人而不欲也，未请功之时人人不欲小人在侧。范比亳州亦范其流耿耿不内，如有隐忧为我无酒以熬以油，我心匪见不可以，如亦有兄弟不可以具薄言，往速逢彼之怒，我心匪时不可转也，我心匪席不可卷也，威仪弟弟不可选也，忧心悄悄欲于群小垢敏迹，多受侮不少尽言思之物辟有表，日居月诸蝴蝶而为心之忧以如匪患一尽言思之不能奋飞。亳州五章章六句，绿衣，绿衣未装江商及也，妾上见夫人失位而作事失也。绿兮衣兮绿衣黄里心之忧以何为其矣，绿兮衣兮绿衣黄长心之忧以何为其亡，绿兮思兮女所至兮我思古人彼无由兮，止兮细兮凄其以封我思古人时获我心。 PG 八，绿衣四章章四句，燕燕，燕燕未装将送归妾也，燕燕于飞叉持其羽之子于归远送于野瞻望服及气涕如雨，
燕燕于飞邪之行之之子于归远于将之瞻望。伏击助力以气。燕燕于飞下上其因之子于归远送于南瞻望伏击时劳我心。众士任指其心在渊中温且。会书甚其身先君之思以恤寡人。燕燕四章章六句。日月，日月为庄将伤己，也遭周瑜之难伤己，不见踏于先君以致困穷之师也。日居月诸赵陵下土，乃如之人昔事不古处，胡能有定宁不我故？日居月诸下土世貌，乃如之人昔事不相好，胡能有定宁不我报？日居月诸出自东方，乃如之人昔得因无良，胡能有定彼也可望？日居月诸东方自出，父兮母兮处我不促，胡能有定报我不恕？日月四章章六句。中讽，中讽为庄将伤己，也遭周瑜之暴见武慢而不能振也。中讽且暴故我，则笑血浪笑敖忠心世道。中讽且埋晦然肯来，莫往莫来悠悠我思。中讽且亦不日有异物，言不昧怨言则替。亦亦其因灰灰其类物，言不昧怨言则怀。中讽四章章四句。击鼓，击鼓愿周瑜也，为周瑜用兵暴乱，使公孙文众将而平陈与宋国人，怨其勇而无礼也。击鼓其唐踊跃，用兵吐国臣曹我独难行。从孙子仲平陈与宋不我以归忧心有冲。原居原处原丧其马鱼，以求之于林之下。此生气阔与子成说，执子之手与子偕老。鱼皆阔兮不我活兮，鱼皆循兮不我信兮。批之九。击鼓五章章四句。凯风，凯风美孝子也，为之迎风流行，虽有妻子之母，犹不能安其事，故美妻子能尽其孝道，以为其母心而成其志耳。凯风自南吹笔及心及心夭夭，母事渠劳。凯风自南吹笔及心，母事甚善，我无令人。原有寒泉在郡之下游，子欺人母事劳苦。现缓黄鸟在好，其因有子欺人，莫为母心。凯风四章章四句。雄志，雄志刺卫宣公也，淫乱不恤国事，军旅数起大夫九亿，男女怨况国人患之而作事师。雄志于飞谢谢其与我之怀，以自疑一祖。雄志于飞下上其因斩，以君子时劳我心。瞻彼日月悠悠，我思道知云远何云能来。百耳君子不知德行，不志不求，何用不臧。雄志四章章四句。跑有苦也，跑有苦业，刺卫宣公也，公与夫人并未淫乱。跑有苦业，既有身涉身，则力浅则接。有迷既淫，有咬至明既淫，不如鬼至明求其母。庸庸明艳旭日始旦事，如归期待兵未叛。朝朝周子人设养否，人设养否，养虚我有。跑有苦业，四章章四句。古风，古风刺夫妇失道也，为人化其上淫于新婚而弃其旧，是夫妇离绝国俗伤败焉。
习习古风以阴以雨绵绵同心不宜有怒采风采非无以下体得阴莫为疾而同死。行道迟迟中心有为不远。一耳薄送我积谁为图苦其甘如既厌耳心昏如兄如弟。今以未着实时其止厌耳心昏不我谢以无视我良。无发我苟我功不悦皇续我后。就其身以方之周之就其浅以永之由之何有何王免免求之凡民有丧仆服。就之。不我能续反以我为仇祭祖我得假用不受习欲恐欲居及耳颠覆寄身寄欲比与余毒。我有止续意。PG 十，以欲东厌耳心昏，以我欲穷有旷有愧迹，以我亦不念习者，依于来系。古风六章章八句，是为猕猴欲于为其成劝以归也。是为胡不归为君之故，胡为乎中漏。是为胡不归为君之功，胡为乎迷中。是为二章章四句。毛丘则为国也，敌人破竹离侯，离侯欲于魏不能修邦国，连律之直离之臣子以则于魏也。毛丘之革兮何旦之节兮疏兮薄兮何多日也。何其处也必有余也，何其久也必有益也。狐裘蒙戎匪车布，东疏西薄兮靡所与同。所兮苇兮流离之子，疏兮薄兮又如冲耳。毛丘四章章四句。简兮次不用贤也，谓之贤者是于灵官皆可以成事王者也。简兮方将万五日之方中，在前上处硕人与与宫廷万五，有力如虎，直佩如祖，左手执月，右手秉笛鹤如握者公言兮绝。山有真兮有灵云，谁之思西方美人比美人兮，西方之人兮。简兮三章章六句。泉水为女思归也，嫁于诸侯父母中，思归宁而不得，故作事师以自见也。必比泉水亦流于其有怀于未一日不思卵，比诸鸡寥与之谋。出宿于己，引荐于迷女子，有行远父母兄弟问我诸乎，遂及伯解。出宿于干，引荐于盐载之改峡海车盐卖船真于未不暇有害。我思肥泉资之勇叹思虚。与曹我心悠悠，驾盐出游以写我忧。泉水四章章六句。北门 PG 十一，北门刺世不得志也，言谓之忠臣不得其志耳。出自北门忧心因因中句，且平莫知我兼以焉哉，天时为之谓之何哉。王氏是我正是一皮一我入自外事，人交变者我以焉哉，天时为之谓之何哉。王氏敦我正是一皮以我入自外事，人交变催我以焉哉，天时为之谓之何哉。北门三章章七句。北风次月也，为国并为威，越百姓不亲，莫不相挟持而去焉。北风其凉雨雪其滂晦而好，我携手同行，其虚其邪既及止切。北风其接雨雪其飞晦而好，我携手同归，其虚其邪既及止切。
莫赤匪狐，莫黑匪污秽而好我洗手同车，其须其邪计及止切。北风三章章六句。静女，静女刺史也谓君无道，夫人无德。静女其书似我于臣于爱而不见搔首迟除。静女其鸾以我同管，同管有为说一女美。自暮归宜寻美且异，匪女之为美，美人之宜。静女三章章四句。星台，星台次为宣公也纳吉之妻作星台于和尚而要之国人恶之而作事师也。星台有子河水泥泥夜晚之求取除不先。星台有洒河水每每夜晚之求取除不舔。渔网之射红则离之厌。晚之求得此七师。星台三章章四句。二子成周，二子成周思及受也为宣公之二子真相为死国人伤而思之作事师也。PG 十二，二子成周泛泛其景愿言思子忠心养养。二子成周泛泛其事愿言思子不暇有害。二子成周二章章四句。背国十九篇七十一章三百六十三句。雍，亳州。雍，亳州共将自是也为世子共亳早死，其妻守亦父母欲夺而嫁之事而弗许，故作事师以绝之。范彼亳州在彼中何但彼两毛时为我疑之死时迷他母也，天止不量人止。范彼亳州在彼何策但彼两毛时为我特之死时迷特母也，天止不量人止。亳州二章章七句。强有词，强有词未入次其上也，公子顽通乎君母国人及之而不可道也。强有词不可臊也，忠构之言不可道也，所可道也言之丑也。强有词不可相也，忠构之言不可详也，所可详也言之长也。强有词不可述也，忠构之言不可读也，所可读也言之鲁也。强有词三章章六句。君子偕老，君子偕老次谓夫人也，夫人淫乱失是君子之道，故成人君之德服事之甚宜与君子偕老也。君子偕老腹肌六家委委陀陀如山如何相服事宜，子之不书云如之何。此悉此悉其之敌也，枕法如云不懈。替也欲之天也，象之替也，阳且之息也，忽然而天也，忽然而地也。搓息搓息其之斩也，蒙彼咒指示谢判也。子之清扬扬且之言也，斩如之人西邦之源也。君子偕老三章一章七句一章九句一章八句。丧钟，丧钟次分也谓之公事淫乱男女相分，至于士卒在位相窃妻妾，其余悠远正散名流而不可止。 PG 十三，元采棠以媚之香，以云谁之思美梦，将以其我乎丧钟，要我乎上宫，送我乎其之上矣。元采迈以媚之北以云谁之思美梦，亦以其我乎丧钟，要我乎上宫，送我乎其之上矣。元采风以媚之东以云谁之思美梦，拥以其我乎丧钟，要我乎上宫，送我乎其之上矣。
桑中三章章七句，唇脂纷纷。唇脂纷纷，刺味宣姜也。为人以为宣姜唇却之不若也。唇脂纷纷，却之强强，人之无良，我以为凶。却之强强，唇脂纷纷，人之无良，我以为君。唇脂纷纷，二章章四句。定之方中，定之方中，每为文公也。为魏敌所灭，东齐渡河也。处曹邑，齐桓公攘戎狄而封之。文公起居处始建陈氏而迎公氏得其实，至百姓说之，国家应复焉。定之方中，坐于楚公魁之以日，坐于楚氏树之真立，以童子期元伐其色。身彼须以以望楚，以望楚与唐景山。与今将官于桑卜于其疾中然与臧。林与纪灵命彼官人心言素驾说于桑田北直野人丙辛塞渊来聘三千。定之方中三章章七句。涿东，涿东指分也。为文公能以道化其民，盈分之耻，国人不耻也。涿东在东漠之感指女子有情远父母兄弟。朝基于西重朝其与女子有情远兄弟父母。乃如之人也怀婚。因也大无信也，不知命也。涿东三章章四句。相属，相属赐五礼也。为文公能正其群臣而赐在位臣先君之化五礼仪也。相属有疲人而无疑人而无疑不死，何谓？相属有耻人而无耻人而无耻不死，何似？相属有体人而无理人。 PG 十四，而无理乎不传死。相属三章章四句。干毛，干毛美好善也。为文公臣子多好善，贤者乐告以善道也。节节干毛在郡之交，素丝披之，良马四之，彼书者子何以避之？节节干鱼在郡之都，素丝组之，良马五之，彼书者子何以与之？节节干金在郡之城，素丝住之，良马六之，彼书者子何以告之？干毛三章章六句。宰池，宰池许穆夫人作也。闵其宗国颠覆，自伤不能救也。为义公为敌人所灭，国人分散漏于曹邑，许穆夫人闵为之。王商许之小吏不能救，思归燕其兄又亦不得，故复事师也。宰池改驱归燕，为侯驱马悠悠言至于曹大夫，跋涉我心则忧。既不我家不能劝，反事而不臧我思不远。既不我家不能劝，既事而不臧我思不避。至彼阿言采其蒙女子善怀亦各有行，许人由之众志且狂。我行其也，蓬蓬其脉，控于大邦，谁因谁及大夫君子无我有，有百耳所思不如我所知。宰池五章一章六句，二章四句，一章六句，一章八句。雍国十篇三十章百七十六句。魏其傲，魏其傲美武功之德也。有文章又能听其规谏，以礼自防，故能入相于周美而作事师也。瞻彼其傲绿竹一一有匪，君子如切如磋如琢如磨，色兮现兮赫兮选兮，有匪君子终不可宣兮。瞻彼其傲绿
竹青青有匪君子冲耳秀淫秽变如新色兮现兮褐兮选兮有匪君子终不可宣兮瞻彼其傲绿竹如则有匪君子如金如兮如归如碧宽兮绰兮以众教兮善戏乐兮不畏乐兮 PG 十五其傲三章章九句考盘考盘次庄公也不能继先公之业使贤者退而穷处考盘在建硕人之宽独内务言勇使福宣考盘在阿硕人之科独内务歌勇使福过考盘在陆硕人之轴独内务素勇使福告考盘三章章四句硕人硕人敏庄将也庄公或于婢妾使交上见庄将贤而不踏中以无子国人敏而忧之硕人其其一景迥一其侯之子为侯之妻东宫之妹秦侯之仪谭公为私手如柔夷夫如宁之领如求其齿如护兮禽手峨眉巧笑倩兮美目细兮硕人嗷嗷说于农交四母有交诸粪彪彪敌服以朝大夫速退无使君劳河水洋洋北流活活尸孤卫卫沾尾巴巴家坦皆皆树将烈烈树是有切硕人四章章七句忙芒刺时也宣公之时李义萧王迎风大行男女无别遂相分又滑落色衰复相气被或乃困而自毁丧其非偶故续其事以风烟美反正刺迎义也芒之痴痴抱故冒思匪来冒思来及我谋送子射其至于顿丘匪我牵其子无良梅将子无怒丘以为其成彼鬼原以望副官不见副官气涕连连既见副官在笑在言而补耳视体无咎言以耳车来以我会牵丧之未落其业卧若于皆究兮无时丧任于皆女兮无女士单事之单兮有可说也女之单兮不可说也丧之落以其黄儿女自我卒耳三岁时凭其水汤汤见车为长女也不爽事二其行事也往及二三其德三岁未复迷事劳矣素心夜寐以有朝以言既遂以至于报以兄弟不知系其孝以敬言思之功自道矣及尔偕老老时我愿其责有案其责有判总角之厌言孝厌厌信事淡淡不思其反反事不思意以焉哉 PG 十六忙六章章十句竹竿竹竿谓与思归也是一国而不见踏思而能以理者也替替竹竿以钓鱼其起步而思远莫至之泉源在左其水在右女子有行远兄弟父母其水在右泉源在左巧笑之搓佩玉之挪其水悠悠会及松州驾言出游以写我忧竹竿四章章四句宛蓝宛蓝刺惠公也交而无礼大夫刺之宛蓝知之童子佩兮虽则佩兮能不我之容兮遂兮垂待祭兮宛蓝之夜童子佩射虽则佩射能不我假容兮遂兮垂待祭兮宛蓝二章章六句何广何广宋襄公武归于卫斯而不止故作事师也
谁谓何广义为行之？谁谓宋远气与望之？谁谓何广曾不容刀？谁谓宋远曾不重朝？何广二章章四句。伯熙，伯熙刺史也，言君子行义，未王前驱过时而不反焉。伯熙窃西方之节，西伯也直书未王前驱。自伯之东守如飞鹏，岂无高木？谁是未容？其语其语稿稿出日苑。言思伯甘心守疾，焉得萱草言树之备愿？言思伯使我心媚。伯熙四章章四句。有狐，有狐刺史也，谓之男女失时丧其非偶焉。古者国有凶荒，则杀礼而多婚会，男女之无夫家者，所以欲人民也。有狐随随在彼，其良心之忧以之子无常。有狐随随在彼，其利心之忧以之子无待。有狐随随在彼，其恻心。PG 十七，之忧以之子无福。有狐三章章四句。木瓜，木瓜美其桓公也，为国有敌人之败出处于曹，其桓公救而封之，移之车马弃服焉，为人思之，欲后报之而作事。师也，投我以木瓜报之，以穷居匪报也，勇以为好也。投我以木桃报之，以穷摇匪报也，勇以为好也。投我以木李报之，以穷酒匪报也，勇以为好也。木瓜三章章四句。魏国十篇三十四章二百四句。往，属离。往，属离闽宗周也，周大夫行义至于宗周，过故宗庙公事，进为何属闽周氏之颠覆彷徨，不忍去而作事师也。彼属离离彼季之苗行迈靡靡，中心遥遥之我者为我心忧，不知我者为我贺求，悠悠苍天，此何人哉？彼属离离彼季之岁行迈靡靡，中心如醉之我者为我心忧，不知我者为我贺求，悠悠苍天，此何人哉？彼属离离彼季之时行迈靡靡，中心如噎之我者为我心忧，不知我者为我贺求，悠悠苍天，此何人哉？属离三章章十句。君子于义，君子于义次平王也，君子行义无其度，大夫思其为难以封焉。君子于义不知其其何至哉？积其于十日之隙以羊牛下来，君子于义如之何物思？君子于义不日不月何其？有活鸡栖于节日之隙以羊牛下，阔君子于义苟无饥渴。君子于义二章章八句。君子洋洋 PG 十八，君子洋洋闽州也，君子遭乱相招，未入是全身远害而已。君子洋洋左执黄，右招我游防其乐止切。君子滔滔左直道，右招我游遨其乐止切。君子洋洋二章章四句。洋之水，洋之水赐平王也，不抚其名而远屯戍于母家，周人怨思焉。洋之水不流东心，彼其之子不与我戍，身怀哉怀哉，何月与还归哉？洋之水不流东楚，彼其之子不与我戍服，怀哉怀哉，何月与还归哉？
阳之水不流树土，彼其之子不与我树，许怀哉怀哉，何月与还归哉。阳之水三章章六句。中午有推，中午有推闽州也，夫妇日已衰薄，凶年饥谨是家乡弃耳。中午有推汉其干以有女体，离开其叹以开其叹以遇人之间难矣。中午有推叹其羞以有女体，离调其笑矣，调其笑以遇人之不淑矣。中午有推叹其诗以有女体，离辍其气以辍其气以何皆及矣。中午有推三章章六句。兔曰：兔曰，闽州也，还王师信诸侯背叛，构怨连祸，王师伤败，君子不乐其身焉。有兔圆圆至离于罗，我身之初尚无味，我身之后逢此百离尚内无花。有兔圆圆至离于福，我身之初尚无燥，我身之后逢此百忧尚内无绝。有兔圆圆至离于冲，我身之初尚无忧，我身之后逢此百凶尚内无聪。兔圆三章章七句。格垒，格垒王族次平王也，周氏道衰弃其九族焉。绵绵格垒在河之虎中远，兄弟为他人父，为他人父亦莫我顾。绵绵格垒在河之四中远，兄弟为他人母，为他人母亦莫我有。绵绵格垒在河之唇中远，兄弟为他人坤，为他人坤亦莫我闻。 PG 十九。格垒三章章六句。采格，采格具蝉也。彼采格兮一日不见，如三月兮；彼采萧兮一日不见，如三秋兮；彼采艾兮一日不见，如三岁兮。采格三章章三句。大车，大车次周大夫也，礼义凌迟，男女迎奔故城谷，以次经大夫不能听男女之颂焉。大车渐渐翠衣如坦，岂不耳思为子不敢。大车谆谆翠衣如门，岂不耳思为子不奔。古则义士死则同穴位，与不幸有如角日。大车三章章四句。中有麻，中有麻思贤也，庄王不明贤人，放逐国人思之而作事师也。中有麻比刘子皆，比刘子皆将其来师师。中有麦比刘子国，比刘子国将其来食。中有礼比刘之子，比刘之子以我配酒。中有麻三章章四句。亡国十篇二十八章百六十二句。朕资一，朕资一美武功也，父子并为周司徒，善于其职，国人疑之，故美其德以名有国善善之功焉。资一之疑西必与又改为西世子之管西，还与受子之灿西。资一之好西必与又改造西世子之管西，还与受子之灿西。资一之习西必与又改作西世子之管西，还与受子之灿西。资一三章章四句。将仲子 PG 二十。将仲子赐庄公也，不慎其母以害其弟弟叔师道，而公服至计重见，而公服听小不忍，以致大乱焉。将仲子昔无与我礼，无辙我恕，岂其感爱之为我父母，仲可怀也，父母之言亦可畏也。
将众子奚无与我强无？则我树桑岂敢爱之谓我诸兄众可怀也，诸兄之言亦可畏也。将众子奚无与我缘无？则我树谈岂敢爱之谓人之多言众可怀也，人之多言亦可畏也。将众子三章章八句。书于田，书于田赐庄公也，书处于金善甲治兵以出于田，国人说而归之。书于田向无居人，岂无居人不如书也，寻美且人。书于寿向无饮酒，岂无饮酒不如书也，寻美且好。书是也，向无服马，岂无服马不如书也，寻美且无。书于田三章章五句。大书于田，大书于田赐庄公也，书多才而好勇，不义而得众也。大书于田乘乘马直配如组两餐如五，书在手火烈俱举战辟报虎县于公所，将书无扭借其商女。书于田乘城隍两副上香两餐宴行，书在手火烈俱扬，书善设计又良玉计，亦庆控计，亦纵送计。书于田城城堡两副齐手两餐如手，书在手火烈俱副书马慢计，书发喊计，亦士兵计，亦唱功计。大书于田三章章十句。亲人，亲人赐文公也，高克好利而不顾其君，文公恶而欲远之不能使，高克将兵而欲敌于晋城，其师旅翱翔河上酒而不召众散而归，高克奔城，公子素恶，高克进之不以礼，文公退之不以道，为国王师之本，故作事师也。亲人在彭四界旁，旁二毛众因和尚呼翱翔。亲人在萧四界袍，袍二毛众桥和尚呼逍遥。亲人在轴四界桃，桃左炫右抽，中君坐好。PG 二十一。亲人三章章四句。高俅，高俅赐朝野，言古之君子以封其朝焉。高俅如如寻直，且侯比其之子舍命不渝。高俅报事孔武有力，比其之子邦之思直。高俅宴兮三阴灿兮，比其之子邦之宴兮。高俅三章章四句。尊大禄，尊大禄思君子也，庄公失道，君子去之，国人思望焉。尊大禄奚参直子之趋，奚无我恶，奚不载故也。尊大禄奚参直子之首，奚无我丑，奚不载好也。尊大禄二章章四句。女曰鸡鸣，女曰鸡鸣赐不说得也，成古意以赐金不说得而好色也。女曰鸡鸣是曰媚，旦子兴是夜，明星有烂将敖将翔亦服与宴。一言加之与子宜之，一言饮酒与子偕老其色，在欲莫不尽好。之子之来之杂配以赠之，之子之顺之杂配以问之，之子之好之杂配以报之。女曰鸡鸣三章章六句。有女同车，有女同车赐乎也，正人赐乎之，不婚于其太子乎，常有功于其齐侯，请妻之，其女贤而不娶，促以无大国之助志。于建竹故国人赐之。有女同车言如顺华，将敖将翔配玉琼居，比美梦将寻美且都。
有女同行颜如顺阴江敖江祥佩玉江江比美孟江德音不忘。有女同车二张张六句山有扶苏，山有扶苏似乎也所美非美然。 PG 二十二山有扶苏喜有荷华不见子都乃见黄且山有乔松喜有游龙不见子冲乃见角童。山有扶苏二张张四句则兮则兮似乎也君若城墙不畅而何也则兮则兮风其吹女书兮薄兮唱女何女则兮则兮风其飘女书兮薄兮唱女要女则兮二张张四句角童角童似乎也不能与贤人图示权臣善令也比角童兮不与我言兮为子之故使我不能参兮比角童兮不与我食兮为子之故使我不能习兮角童二张张四句牵肠牵肠思见政也狂童自行国人思大国之政己也子会思我牵肠设情子不我思其无他人狂童之狂也且子会思我牵肠设尾子不我思其无他是狂童之狂也且牵肠二张张五句风风自乱也婚姻之道缺阳唱而阴不和男行而女不随子之风兮似我呼向兮毁女不送兮子之昌兮似我呼堂兮毁女不将兮衣锦迥衣长锦迥长书兮薄兮甲欲与行长锦迥长衣锦迥衣书兮薄兮甲与与归风四张二张张三句二张张四句东门之扇东门之扇自乱也男女有不待礼而相分者也东门之扇如驴在板其势则尔其人甚远东门之利有见家事岂不尔思子不我及 PG 二十三东门之扇二张张四句风雨风雨思君子也乱世则思君子不改其度焉风雨凄凄鸡鸣皆皆既见君子云胡不疑风雨萧萧鸡鸣皎皎既见君子云胡不抽风雨如晦鸡鸣不以继见君子云胡不喜风雨三章章四句子荆子荆自学校废也乱世则学校不修焉青青子荆悠悠我心纵我不往子宁不嗣音青青子佩悠悠我思纵我不往子宁不来挑兮达兮在城阙兮一日不见如三月兮子荆三章章四句阳之水阳之水敏无臣也君子敏乎之无忠臣梁氏终以死亡而作事师也阳之水不流数楚中先兄弟为与与女无信人之言人实望女阳之水不流数心中先兄弟为与二人无信人之言人实不信阳之水二章章六句出其东门出其东门敏乱也公子武征兵革不习男女相弃名人私保其世家焉出其东门有女如云虽则如云匪我私存稿依其今聊乐我运
出其因舍有女如徒，虽则如徒匪我思，且告一如驴了可与鱼。出其东门二章章六句，也有蔓草，也有蔓草私欲时野君之则不下流民穷于兵革男女失时思不齐而贵焉。 PG 24。也有蔓草零漏专兮有美一人庆阳晚兮邂后相遇是我愿兮。也有蔓草零漏让让有美一人宛如清阳邂后相遇与子皆脏。也有蔓草二章章六句，秦伟秦伟次乱野兵革不习男女相弃迎风大行莫之能救焉。秦与伟方患患兮是与女方秉兼兮女曰关乎是曰既且且往关乎伟之外寻许且乐为是与女依其相血赠之以芍药。秦与伟留其亲以示与女因其淫以女曰关乎是曰既且且往关乎伟之外寻许且乐为是与女依其将血赠之以芍药。秦伟二章章十二句。郑国二十一篇五十三章二百八十三句。其鸡鸣，其鸡鸣思贤妃也哀公荒淫怠慢故臣贤妃真女素夜警戒相臣之道焉。鸡既鸣以巢既营以匪鸡则鸣苍蝇之声。东方鸣以巢既昌以匪东方则鸣月出之光。虫飞轰轰干与子同。梦会且归以无数与子增。鸡鸣三章章四句。还。还赐荒野哀公好田猎从禽兽而无厌国人化之遂成风俗习于田猎谓之闲闲于持竹谓之好焉。子之还兮遭我呼挠之嫌兮并屈从两间兮依我为我宣兮。子之冒兮遭我呼挠之道兮并屈从两母兮依我为我好兮。子之昌兮遭我呼挠之阳兮并屈从两郎兮依我为我臧兮。还三章章四句。者 PG 二十五。者次时也时不轻盈也。似我于者呼而冲而以速呼而上之以穷华呼而。似我于庭乎而冲而以轻乎而上之以穷盈乎而。似我于堂乎而冲而以黄乎而上之以穷阴乎而。这三章章三句。东方之日。东方之日次衰也君臣失道男女盈分不能以礼化也。东方之日兮彼书者子在我室兮在我室兮履我及兮。东方之月兮彼书者子在我榻兮在我榻兮履我发兮。东方之日二章章五句。东方未明。东方未明赐无节也朝廷新居无节号令不时切胡事不能找其职焉。东方未明颠倒衣裳颠之道之自公照之。东方未兮颠倒长衣道之颠之自公令之。折柳繁蒲狂夫渠渠不能成夜不宿则末。东方未明三章章四句。南山。南山赐相公也鸟兽之行盈乎其内大夫遇事恶作诗而去之。南山催催雄狐随随鲁道有荡其子游归既曰归止何又怀止。隔句无两关为双止鲁道有荡其子拥止既曰
庸脂何又从脂？一麻如之何恒从其母取妻如之何必告父母？既曰告脂何又居脂？悉心如之何匪辅不克？取妻如之何匪媒不得？既曰的脂何又及脂？南山四章章六句。辅田，辅田代辅赐襄公也，无礼义而求大功，不修德而求诸侯，至大辛劳所以求者，非其道也。吾田辅田为有骄骄，无私远人劳心叨叨。吾田辅田为有节节，无私远人劳心达达。宛兮宛兮总角况兮位。PG 二十六。基见兮突而变兮。辅田三章章四句。鲁令，鲁令赐荒野乡公好田猎必义而不修民事，百姓苦之故成谷以丰焉。鲁令令其人美且仁，鲁仲还其人美且全，鲁仲没其人美且思。鲁令三章章二句。敝狗，敝狗赐文姜也，其人恶鲁桓公为若不能防贤，文姜使至淫乱为二国患焉。敝狗在梁其余防观其子归止其从如云。敝狗在梁其余防于其子归止其从如雨。敝狗在梁其余为为其子归止其从如水。敝狗三章章四句。宰屈，宰屈其人赐襄公也，无礼义故胜其车服及屈于通道，大都与文姜迎波其恶于万民焉。宰屈薄薄殿服诸阔鲁道有荡其子发戏。四离几几垂佩迷迷鲁道有荡其子其弟。问水汤汤行人蓬蓬鲁道有荡其子翱翔。问水滔滔行人飙飙鲁道有荡其子游遨。宰屈四章章四句。一阶，一阶赐鲁庄公也，其人伤鲁庄公有威于计，亦然而不能以礼防贤，其母失子之道，人以为其侯之子焉。一阶昌兮其而长兮，亦若阳兮美目，阳兮巧屈，呛兮射则脏兮。一阶临兮美目清兮，一计沉兮终日射侯不出，正兮斩我身兮。一阶鸾兮清阳，晚兮武则选兮射则冠兮，四使反兮以御乱兮。一阶三章章六句。齐国十一篇二十四章百四十三句。魏割据 PG 二十七。魏割据赐贬也，魏的狭隘其民机巧趋利其君，俭色贬极而无德以降之。啾啾割据可以履双搀，搀履手可以逢长要之，及之好人服之。好人提提宛然左辟配其相辟为是贬心是矣。魏字割据二章一章六句一章五句。焚举入，焚举入赐简也，其君简以能勤赐不得礼也。彼焚举入言采其末，彼其之子美无度，美无度书亦乎公路。彼焚一方言采其丧，彼其之子美如英，美如英书亦乎公行。彼焚一曲言采其序，彼其之子美如玉，美如玉书亦乎公足。焚举入三章章六句。远有陶，
原有曹刺史也大夫忧其军国小而破而简以色不能用其名而无德教日以轻削故作事师也。原有陶其实之尧心之忧以我歌且尧不知我者为我事也教彼人是哉子曰何其心之忧以其谁知之其谁知知盖亦勿思原有及其实之实心之忧以了以行国不我知者为我事也往及彼人是哉子曰何其心之忧以其谁知之其谁知之盖亦勿思原有陶二章章十二句致户致户孝子行亦思念父母也国破而庶亲削亦乎大国父母兄弟离散而作事师也至彼户兮瞻望父兮父曰皆与子行亦夙夜摩以上甚瞻哉由来无止至彼起兮瞻望母兮母曰皆与季行矣夙夜无寐上甚瞻哉由来无弃至彼刚兮瞻望兄兮兄曰皆与弟行矣夙夜必邪上甚瞻哉由来无死至户三章章六句十母之间 PG 二十八十母之间刺史也言其国萧小民我所居焉十母之间兮丧者贤贤兮行与子孩兮十母之外兮丧者谢谢兮行与子事兮十母之间二章章三句伐檀伐檀刺贪也在位贪彼无功而受禄君子不得进士耳坎坎伐檀兮治之何之干兮河水清且连衣不架不色胡取河三百禅兮不受不猎胡瞻耳庭有限还兮彼君子兮不素餐兮坎坎伐服兮治之何之侧兮河水清且执衣不架不色胡取河三百一兮不受不猎胡瞻耳庭有现特兮彼君子兮不素食兮坎坎伐伦兮治之何之纯兮河水清且伦衣不架不色胡取河三百区兮不受不猎胡瞻耳庭有现纯兮彼君子兮不素孙兮伐檀三章章九句硕数硕属赐重敛也国人赐其君重敛蚕食于民不修其政贪而为人若大属也硕属硕属无时我属三岁冠女莫我肯故事将去女士彼乐土乐土乐土圆的我所硕属硕属无时我迈三岁冠女莫我肯得是将去女士彼乐国乐国越国元的我职硕属硕属无时我苗三岁冠女莫我肯劳是将去女士彼乐交乐交乐交谁之永豪硕属三章章八句魏国七篇十八章百二十八句唐蟋蟀唐蟋蟀刺晋西公也简不忠礼故作事师以敏之欲其及时以礼自娱乐也此晋也而谓之唐本其风俗幽深思远简而用礼乃有尧之遗风焉 PG 二十九蟋蟀在唐岁欲其末今我不乐日月其除魔以大康直思其居好乐无荒粮食渠渠蟋蟀在唐岁欲其事今我不乐日月其卖魔以大康直思其外好乐无荒粮食绝绝蟋蟀在唐一车其修今我不乐日月其掏魔以大康直思其忧好乐无荒粮食修修蟋蟀三章章八句
山又疏，山有疏次进招工也不能修道，以正其国有财不能用，有中古不能以自乐，有朝廷不能洒扫，正荒民散将以为王四陵谋取其国家而不知国人作诗以赐之也。山有书席，有鱼子，有衣裳，服业服楼子，有车马扶持扶屈，晚其死以他人是鱼。山有考席，有纽子，有亭内扶洒扶扫子，有钟鼓扶鼓扶考，晚其死以他人是宝。山有七喜，有栗子，有酒食，何不日鼓瑟，且以喜乐，且以永日晚，其死以他人入世。山有书三章，章八句。阳之水，阳之水次进昭公也，昭公分国以封沃，沃甚强，昭公为弱，国人将叛而归沃焉。阳之水，白石凿凿，素衣诸伯从子于沃，既见君子云何不乐。阳之水，白石浩浩，素衣诸秀从子于古，既见君子云何其忧。阳之水，白石粼粼，我闻有命，不敢以告人。阳之水三章，二章，章六句，一章四句。交僚，交僚次进昭公也，君子见沃之甚强，能修其政，知其藩衍，甚大，子孙将有晋国焉。交僚之时，藩衍盈生，比其之子硕大无朋。交僚且远迢且，交僚之时，藩衍盈居，比其之子硕大且笃。交僚且远迢且，交僚二章，章六句。筹谋 ，PG 三十。筹谋次进乱也，国乱则婚姻不得其时焉。筹谋数星三星在天，星系何系？见此良人子兮，子兮如此良人何？筹谋数除三星在于金系何系？见此谢后子兮，子兮如此谢后何？筹谋数处三星在互精系何系？见此灿者子兮，子兮如此灿者何？筹谋三章，章六句。堕度，堕度次时也，君不能亲其宗族，骨肉离散，独居而无兄弟，将为我所病耳。有堕之度，其业续续独行，举举岂无他人？不如我同父皆行之人，胡不比焉？人无兄弟，胡不次焉？有堕之度，其业精精独行，岂无他人？不如我同性皆行之人，胡不比焉？人无兄弟，胡不次焉？堕度二章，章九句。高俅，高俅次时也，晋人次其在位，不恤其名也。求高抱屈，自我人居居，岂无他人为子之故？高俅抱幼，自我人啾啾，岂无他人为子之好？高俅二章，章四句。宝玉，宝玉次时也，昭公之后大乱，五世君子下从争议，不得养其父母而作事师也。素素宝玉及于褒许王氏迷故，不能意既属父母，何护悠悠苍天，何其有所。素素宝玉及于褒及王氏迷故，不能意属既父母，何时悠悠苍天，何其有极。素素宝行及于褒丧王氏迷故，不能意悼良父母，何尝悠悠苍天，何其有常。宝玉三章，章七句。无一，无一次进武功也，武功使病晋国，其大夫为之请命，呼天子之使而作事师也。岂曰无一七夕不如子之一安且及兮？
岂曰吾衣六兮不如子之衣安且欲兮。 PG 三十一。吾衣二章章三句。有惰之度，有惰之度次进五也，五公寡特兼其宗族而不求贤以自辅焉。有惰之度生于道左，比君子昔事肯是我忠心好之何以食之。有惰之度生于道周，比君子昔事肯来由忠心好之何以食之。有惰之度三章章六句。革身，革身次进献功也，好功战则国人多丧矣。革身蒙楚连曼于野，与美王此谁与独处。革身蒙及连曼于玉，与美王此谁与独席。矫正灿兮景青烂兮与美王此谁与独旦。夏之日冬之夜，百岁之后归于其居。冬之夜夏之日，百岁之后归于其室。革身五章章四句。采铃，采铃次进献功也，献功好听谗焉。采铃，采铃首阳之边，人之为言狗亦无信，舍瞻舍瞻狗亦无然，人之为言狐的焉。采蒲，采蒲首阳之下，人之为言狗亦无语，舍瞻舍瞻狗亦无然，人之为言狐的焉。采风，采风首阳之东，人之为言狗亦无从，舍瞻舍瞻狗亦无然，人之为言狐的焉。采铃三章章八句。唐国十二篇三十三章二百三句。请车铃，请车铃美情重也，情重使大有车马，礼乐是欲之好焉。有车铃铃有马，白颠未见君子四人之令。板有七席有力，既见君子并坐古色金者不乐，事者其蝶。板有桑 PG 三十二。席有羊，既见君子并坐古黄金者不乐，事者其王。车铃三章一章四句，二章章六句。四帖，四帖美相公也，使命有田寿之事，元佑之乐焉。四帖孔父六佩在守宫之妹子从公于守。奉时臣母，臣母孔硕公曰左之舍拔则祸。由于北元四马既闲游。车鸾标载险歇交。四帖三章章四句。小荣，小荣美相公也，被骑兵甲以讨西戎，西戎方强而征伐不休，国人则惊其车甲，妇人能敏其君子焉。小荣见收五木梁州游环斜区，因引物序文，因唱古驾我骑助言，念君子温其如玉，在其反污乱我心曲。四母孔父六佩在守其室中，瓜梨是参龙顿之何物，以绝纳言，念君子温其在一方，何谓其胡，然我念之。见四孔群柔毛物对萌拔有怨，虎唱漏音交唱二公竹壁滚腾言，念君子载情载心，厌厌良人志志得音。小荣三章章十句。蒹葭，蒹葭次襄公也，未能用周礼，将无以固其国焉。蒹葭苍苍白鹿未霜，所谓伊人在水一方，溯洄从之道阻，且常溯游从之宛，在水中央。蒹葭萋萋白鹿未栖所，谓伊人在水之湄，溯洄从之道阻，且激溯游从之宛，在水中底。
蒹葭采采白露未己，所谓伊人在水之四溯回。从之道阻，且又溯游从之晚，在水中止。蒹葭三章章八句。中南，中南界相公也能取周的十位诸侯受显福大夫美之故作事师以戒劝之。中南何有有条有眉君子制止锦衣狐裘言如卧单其君也哉？中南何有有既有唐君子制止服衣袖长佩玉 ？PG 三十三。将将受考不亡。中南二章章六句。黄鸟，黄鸟哀三两也。国人赐木工以人从死而作事师也。皎皎黄鸟止于及谁从木工子车也，其为此也，其百夫之特灵，其血坠坠，其力比苍者天间我良人如可熟悉人。百其身，皎皎黄鸟止于桑谁从木工子车重行为此重行百夫之房林，其血坠坠，其力比苍者天间我良人如可熟悉人。百其身，皎皎黄鸟止于楚谁从木工子车真虎为此真虎百夫之玉林，其血坠坠，其力比苍者天间我良人如可熟悉人。百其身，黄鸟三章章十二句。陈封，陈封赐康公也望木工之夜使弃其贤臣焉。欲比陈封，欲比北陵未见君子忧心卿卿如何如何望我时多。山有包荔喜有六国未见君子忧心弥勒如何如何忘我时多。山有包荔喜有数岁未见君子忧心如醉如何如何忘我时多。陈封三章章六句。无一，无一次用兵也，秦人赐其君好攻战及用兵而不与民痛欲焉。岂曰吾衣与子同袍，亡于兴师修我戈矛与子同仇。岂曰吾衣与子同则亡于兴师修我矛戟与子偕作。岂曰吾衣与子同常亡于兴师修我甲兵与子偕行。吾衣三章章五句。未央，未央康公念母也，康公之母晋献公之女，文公遭利姬之男，未反而秦姬促穆公纳文公康公时，为大子赠送文公于未之阳，念母之不见也，我见就是如母存焉，及其即位思而作事师也。 PG 34。我送旧事曰至未央，何以赠之路车成黄？我送旧事悠悠，我思何以赠之穷归玉佩？未央二章章四句。犬鱼，犬鱼赐康公也望先君之旧臣与贤者有始而无终也。于我乎下乌渠，渠今也美食无余，余皆乎不成全鱼。于我乎美食似鬼，今也美食不饱，余皆乎不成全鱼。全鱼二章章五句。秦国十篇二十七章百八十一句。陈晚，陈晚赐幽公也迎荒昏乱游荡无度焉。子之汤兮晚之上兮寻有情兮而无望兮。坎兮及谷晚之下无冬无夏，直其露雨。坎兮及否晚之道，无冬无夏，直其露道。晚三章章四句。东门之坟，
东门之焚及乱野幽宫营荒风化之所行男女弃其旧业及会于道路歌舞于市井耳。东门之焚晚之许子仲之子婆娑其下。古旦于刹南方之原不羁其麻氏也婆娑。古旦于四月以宗脉氏。尔如桥以我卧交。东门之焚三章章四句。横门。横门右西宫也愿而无立志故作事师以右耶其君也。横门之下可以七尺逆之阳阳可以乐基。起其十余壁合之房起其取七壁其之江。起其十余壁合之礼起。其取七壁送之子。PG 三十五。横门三章章四句。东门之池。东门之池刺史也及其君子迎婚而思贤女以配君子也。东门之池可以欧马比美书机可与物歌。东门之池可以欧助比美书机可与物语。东门之池可以欧兼比。美书机可与物言。东门之池三章章四句。东门之阳。东门之阳刺史也婚姻失时男女多为轻盈女犹有不治者也。东门之阳其业脏脏昏以为其明星惶惶。东门之阳其业背背昏以为其明星折折。东门之阳二章章四句。木门。木门刺成陀也成陀无良师父以至于不义恶家于万民焉。木门有疾府以思之夫也不良国人知之之而不以谁习然矣。木门有没有萧翠指夫也不良歌以训之训矣。不顾颠倒私语。木门二章章六句。房有雀巢。房有雀巢忧谗贼也宣公多信谗君子忧惧焉。房有雀巢穷有指勺谁周与美心焉叨叨。中堂有辟穷有指意谁周与美心焉涕涕。房有雀巢二章章四句。月初。月初次好色也在为不好得而说美色焉。月初角兮角人聊兮书咬揪兮劳心敲兮。月初好兮角人柳兮书有受兮劳心骚兮。月初照兮角人聊兮书。腰少兮劳心惨兮。PG 三十六。月初三章章四句。朱灵。朱灵赐灵公也迎呼下机驱驰而往朝夕不休息焉。胡谓呼朱灵从下南北是朱灵从下南。驾我乘马说于朱也乘我乘居巢食于朱。朱灵二章章四句。则悲。则非刺史也言灵公君臣迎于齐国男女相说忧思感伤焉。彼则之非有仆与何有美一人伤无知何物昧无畏涕似滂沱。彼则之非有仆与兼有美一人硕大且卷物昧。无畏忠心渊渊。彼则之非有仆汉但有美一人硕大且眼物昧无畏辗转浮枕。则非三章章六句。陈国十篇二十六章百二十四句。鬼。高俅。鬼。高俅大夫以道去其君也国小而破君不用道好邪其衣服逍遥游宴而不能自强于政治故作事师也。
高俅逍遥狐裘以朝岂不尔思劳心叨叨。高俅翱翔狐裘在堂岂不尔思我心忧伤。高俅如高日出有耀起，不尔思中心是道。高俅三章章四句。素官，素官自不能三年也。数见素官兮及人鸾鸾兮劳心团团兮。数见素衣兮我心伤悲兮聊与子同归兮。数见素臂兮我心运竭兮聊与子如衣兮。素官三章章三句。习有常处。PG 37。习有常处即自也，国人及其君之淫自而思无情欲者也。习有常处依挪其之腰之卧卧乐子之无知。习有常处依挪其华腰之卧卧乐子之无家。习有常处依挪其食腰之卧卧乐子之无事。习有常处三章章四句。匪风，匪风思周道也，国小政乱忧急祸难而思周道焉。匪风发兮匪车骑兮故沾周道中心达兮。匪风飘兮匪车票兮故沾周道中心吊兮。谁能哼于盖之府行谁江西归怀之好音。匪风三章章四句。贵国四篇十二章四十五句。曹蜉蝣，曹蜉蝣刺奢也，招公国小而破无法以自守好奢而任小人将我所依焉。蜉蝣之与衣裳楚楚心之忧以与我归处。蜉蝣之意采采衣服心之忧以与我归席。蜉蝣绝月麻衣如雪心之忧以与我归说。蜉蝣三章章四句。后人，后人次敬小人也，共公远君子而好敬小人焉。彼后人兮何歌与对比其之子三百赤符。唯题在良不如其义，比其之子不称其父。唯题在良不如其胄，比其之子不遂其垢。会兮未兮南山朝鸡晚兮鸾兮妓女司机。后人四章章四句。诗鸠PG 38。诗鸠自不一也，在位无君子用心之不一也。诗鸠在丧其子妻兮疏人君子其一意兮，其一意兮心如竭兮。诗鸠在丧其子在没疏人君子其待一思其待一思其变一其。诗鸠在丧其子在及疏人君子其一不推其一不推正是四国。诗鸠在丧其子在争疏人君子正是国人正是国人胡不万年。诗鸠四章章六句。下泉，下泉思至也，曹仁及共工顷刻下民不得其所忧而思明王贤伯也。列比下泉敬比包郎慨我勿叹念比周京。列比下泉敬比包萧慨我勿叹念比荆州。列比下泉敬比包师慨我勿叹念比京师。蓬蓬属苗英与高之四国有王徐伯劳之。下泉四章章四句。曹国四篇十五章六十八句。兵七月兵
七月，成王宴野周公遭变故，成后继先公风化之所由，至王业之艰难也。七月流火，九月受一一之日必发，二之日历烈无一无赫何以促遂，三之日于四，四之日举止同我父子业比南母田郡至喜。七月流火，九月受一，春日宰羊有名仓根女执一筐尊比为行圆求柔桑，春日迟迟采凡其其女心伤悲，待及公子同归。七月流火，八月环尾残月调桑曲比斧枪以伐远扬一比女桑。七月鸣菊，八月宰鸡宰玄宰黄我诸孔阳为公子长。四月秀咬，五月鸣条，八月奇货，十月雨则一之日于河曲比狐狸为公子求，二之日其同宰转武功严思齐宗宪兼于公。五月思中动骨，六月杀鸡阵雨，七月在野，八月在雨，九月在户，十月蟋蟀入我床下，穷至勋蜀塞。PG 39。向秦户接我父子曰未改，遂入此事处。六月时欲及欲，七月亨回及书，八月包早，十月获道为此春酒以戒梅受，七月时瓜，八月断胡，九月书居采图新出，时我农夫，九月筑场圃，十月纳禾稼黍稷种鹿禾麻蔬麦皆我农夫，我驾祭同上入职公公咒耳于毛枭耳所逃及其圣屋，其始播百步。二之日凿冰冲冲，三之日纳于林阴，四之日起早现高祭酒，九月素霜，十月敌场同酒思想约杀羔羊鸡比公堂称比四公万寿无疆。七月八章章十一句吃宵，吃宵周公就乱也，成王谓之周公之至公，乃谓师以夷王名之曰吃宵焉。吃宵，吃宵既取我子无悔，我是恩思情思欲子之敏思，待天之谓因与彻比桑土筹谋有护金女下名或感悟欲。与守节居，与所旅途，与所续租，与口促图曰与未有世家。与与悄悄，与尾萧萧，与是翘翘风，与所飘摇，与为音萧萧。吃萧四章章五句。东山，东山周公东征也，周公东征三年而归，劳归士大夫美之故作事师也。一章言其玩也，二章言其思也，三章言其世家之望女也，四章乐男女之德及时也，君子之于人畜其情而敏其劳，所以说也，说以时明明望其死，其为东山乎？我卒东山，滔滔不归我，来自东陵与其盟，我东曰归我心，西悲至彼长衣物事行眉渊渊者逐真在桑野蹲彼毒宿亦在车下。我卒东山，滔滔不归我，来自东陵与其盟，我裸之时一失于雨衣微在世消烧在护挺屯路场意。要消行不可畏也，亦可怀也。我卒东山，滔滔不归我，来自东陵与其盟，冠名于蝶复叹于世洒扫穷至我真欲至有敦瓜苦真在立心自我不见于今三年。我卒东山，滔滔不归我，来自东陵与其盟，仓根于非亦要其与之子于归黄伯其马清洁其礼九十其仪其心恐加其旧如之何。 PG 四十。东山四章章十二句破釜。
破釜美周公也，周大夫以恶四国焉。既破我釜，又缺我羌，周公东征四国，是皇哀我人思亦恐之将。既破我釜，又缺我以周公东征四国，是花哀我人思亦恐之家。既破我釜，又缺我求周公东征四国，是求哀我人思亦恐之兄。破釜三章，章六句。伐轲，伐轲美周公也，周大夫赐朝廷之不知也。伐轲如何匪服不克，取妻如何匪媒不得。伐轲，伐轲其则不远，我构之子边斗有见。伐轲二章，章四句。九域，九域美周公也，周大夫赐朝廷之不知也。九域之于尊房，我构之子滚衣袖长。鸿飞尊主公归摩所于女性处，鸿飞尊禄公归不复于女性素。是以有滚衣兮无以我公归兮无使我心悲兮。九域四章，一章四句，三章章三句。琅琶，琅琶美周公也，周公摄政远则四国流，言近则望不知，周大夫美其不失其甚也。琅琶其胡宰至其尾，公孙硕夫赤己己。琅至其尾，宰拔其胡，公孙硕夫得音不暇。琅琶二章，章四句。宾国七篇二十七章，章二百三句。小雅，鹿鸣之时。鹿鸣，小雅，鹿鸣之时。PG 四十一，鹿鸣宴群臣嘉宾，也既饮食之幼时，必薄匡匪以将其后裔，然后忠臣嘉宾的尽其心矣。悠悠鹿鸣时也，之平我有嘉宾，鼓瑟吹笙，吹笙鼓黄城匡，是将人之好，我是我周行。悠悠鹿鸣时也，之好我有嘉宾，得因恐招市民不摇，君子是则是笑我有止酒，嘉宾是宴已熬。悠悠鹿鸣时也，之情我有嘉宾，鼓瑟鼓琴，鼓瑟鼓琴何乐，且战我有止酒，以宴乐嘉宾之心。鹿鸣三章，章八句。四母，四母老使臣之来也，有功而见之则说矣。四母非非周道窝池，岂不怀归王室，弥故我心伤悲。四母非非贪贪落马，岂不怀归王室，弥故不惶其处。偏偏者追宰，非宰下及于包许，王室弥故不惶将复。偏偏者追宰，非宰止及于包起，王室弥故不惶将复。驾彼四落宰昼卿卿，岂不怀归室，用作歌将母来审。四母五章，章五句。惶惶者华，惶惶者华，君遣使臣也，送之以礼乐，言远而有光华也。惶惶者华，与彼缘席，深深征夫美怀宁极。我马如居六佩，如如宰驰宰驱，周原资邹。我马为其六佩，如斯宰持宰驱，周原资谋。我马为洛六佩，沃若宰持宰驱，周原资度。我马为鹰六佩，季军宰持宰驱，周原资寻。惶惶者华，五章，章四句。长帝，长帝晏兄弟也，敏管蔡之师道，故作长帝焉。长帝之华，恶不削，削凡今之人莫如兄弟。
此丧之威，兄弟恐怀元袭投以兄弟求矣。己令在元兄弟极难美，有良朋旷野有叹。兄弟系于墙外欲其物美，有良朋真也无容。丧万既平既安，且宁虽有兄弟，不如有身。兵耳边斗饮酒之欲，兄弟既聚何乐，且如妻子好，何如鼓瑟琴，兄弟既息何乐，且战以尔家事乐，尔妻奴事。 PG 四十二。九世徒但其然乎？长第八章章四句。伐木，伐木宴朋友故旧也，自天子至于庶人，未有不须有以臣者。亲亲以木有贤，不弃不移，故旧则明德归后矣。伐木丁丁鸟鸣殷殷，出自幽谷千余乔木，因其名以求其有声。相比鸟以由求有声，审伊人以不求有声，神之听之中和且平。伐木许许失久有余，既有肥助以素诸父宁事不来，为我服故。余灿洒扫成溃八鬼，既有肥母以素诸旧宁事不来，为我有旧。伐木与反失久有眼边斗有见，兄弟无远明之师得干侯以谦，有酒续我。无酒孤我砍砍古我敦敦武我待我侠以引此续矣。伐木六章章六句。天宝，天宝下报上野，君能下下以成其正，臣能归美以报其上焉。天宝定耳一恐之故，比耳丹后何福不除，比耳多益以莫不恕。天宝定耳比耳简古庆，无不宜受天百禄降耳，侠夫为日不足。天宝定耳以莫不心，如山如腹如刚如林如川之方志，以莫不增。即捐为赤士用，效享乐寺。真常于公先望君曰：卜耳万寿无疆，神之调以以耳多福，民之职以日用饮食群礼，百姓便为耳得如月之恒，如日之升，如南山之寿不迁不崩，如松波之茂，无不耳或成。天宝六章章六句。采薇，采薇浅树一也，文王之时西有昆夷之患，北有显与之南，以天子之命令将绿浅树一以守卫中国，故歌采薇矣。浅之出车以劳骸堕度以情归也。采薇，采薇薇亦作指曰归，曰归遂亦莫指迷是迷家，显与之故不惶起居，显与之故。采薇，采薇薇亦柔指曰归，曰归心亦忧指忧心烈烈，载饥载渴我数未定，以使归聘。采薇，采薇薇亦刚指曰归，曰归遂亦阳指王室迷故。 PG 四十三。不惶起处忧心，恐救我行不来。比尔为何为常之华，比路斯何君子之车，戎车既驾四五夜，夜岂敢定居一月。三节，驾比四母，四母睽睽君子所依，小人所非，四母亦亦向你于福，岂不日戒显与恐极，习我往以杨柳衣。依今我来思于雪霏霏，行道迟迟，载渴载饥，我心伤悲，莫知我哀。采薇六章章八句。出车，出车劳骸绿也。我出我车于彼木，以自天子所谓我来，以照彼仆夫谓之载，以王室多难为其极矣。我出我车于彼郊，以设此
赵以见比毛以比于赵思胡不配配忧心悄悄仆夫旷翠。王命南众往臣于方出车蓬蓬其赵泱泱天子命我。臣比朔方赫赫南众显允于乡。昔我往以蜀济方华今我来思于雪改图王室多难不惶起居岂不怀归为此。简书：夭夭草虫月月腹中未见君子忧心忡忡既见君子我心则降赫赫南众薄伐西戎。春日迟迟会暮期七仓根皆皆采凡其其直训或丑薄言还归赫赫南众显隐于夷。出车六章章八句堕度堕度劳还一也有堕之度有缓其时王室凝固祭祀我日日月阳止与心伤止征夫皇止。有堕之度其业七七王室迷故我心伤悲会慕妻止女心悲止征夫归止至彼北山岩采其其王室迷故忧我父母弹车颤颤四度管管征夫不远匪载匪来忧心恐就其事不至而多未续补事邪止会言禁止征夫而止堕度四章章七句余力余力每万物甚多能被理也文武以天宝以上至内采薇以下至外始于幽情终于亦乐故每万物甚多可以告于神明矣 PG 44余力于柳长沙君子有九指且多余力于柳房里君子有九多且止余力于柳眼里君子有九止且有物其多以为其家矣物其止以为其邪矣物其有以为其实矣余力六章三章章四句三章章二句南该孝子相借以养也白华孝子之邪白也华属时何岁风以属季也有其意而亡其辞陆明之时十篇五十五章三百一十五句南有家鱼之时南有家鱼南有家鱼之时南有家鱼乐与贤也太平君子至诚乐与贤者共之也南有家鱼真然照照君子有酒家宾事宴以乐南有家鱼真然善善君子有酒家宾事宴以看南有辽木干户垒之君子有酒家宾事宴随之偏偏者追真然来思君子有酒家宾事宴又思南有家鱼四章章四句南山有台南山有台乐得闲也的闲则能为邦家立太平之基矣南山有台北山有来乐止君子邦家之基乐止君子万寿无期南山有桑北山有阳乐止君子邦家之光乐止君子万寿无疆南山有起北山有礼乐止君子明之父母乐止君子得应不已南山有考北山有牛乐止君子瑕不眉寿乐止君子得应世貌南山有沟北山有鱼乐止君子瑕不黄狗乐止君子保爱而后南山有台五章章六句由根了消由根万物得由其道也从万物的及其高大也由一万物之身各得其宜也有其意而亡其辞了消则即四海也
了比萧斯林漏续兮，既见君子我心写兮，宴笑语兮，是以有欲处兮。了比萧斯林漏让让，既见君子为龙为光。PG 四十五，其德不爽受考不忘。了比萧斯林漏泥泥，既见君子恐厌其地，以兄以地令得受起。了比萧斯林漏浓浓，既见君子条格冲冲，和鸾拥拥，万福忧同。了萧四章章六句，战漏，战漏天子厌诸侯也。战战漏思匪扬不息，厌厌夜饮不醉无归。战战漏思在彼风草，厌厌夜饮在宗宰考。战战漏思在彼起极险，允君子莫不令得。其同其以其实离离，其弟君子莫不令疑。战漏四章章四句，同工，同工天子昔有功诸侯也。同工超昔受言藏之，我有嘉宾忠心况之，中古既设一朝想之。同工超昔受言载之，我有嘉宾忠心喜之，中古既设一朝诱之。同工超昔受言高之，我有嘉宾忠心好之，中古既设一朝受之。同工三章章六句，精精者俄，精精者俄乐欲才也。君子能常欲人才，则天下喜乐之矣。精精者俄在彼中，阿季见君子乐且有疑。精精者俄在彼中，只既见君子我心则喜。精精者俄在彼中，临济见君子昔我百朋。泛泛扬州宰沈宰福，既见君子我心则修。精精者俄四章章四句。六月，六月宣王北伐，野鹿鸣吠，则何乐缺以四母吠，则君臣缺以惶惶者华吠，则忠信缺以长弟吠，则兄弟缺以伐母吠，则朋友缺以天宝吠，则福禄缺以采薇吠，则征伐缺以出车吠，则功利缺以惰度吠，则失众缺以余力吠，则法度缺以难该吠，则孝友缺以白华吠，则廉耻缺以华属吠，则蓄积缺以由根吠，则阴阳失其道理以难有加于吠。 PG 四十六，则贤者不安下不得其所以重废，则万物不遂以南山有台废，则为国之积对以犹疑废，则万物失其道理矣。了消废，则恩则乖以战漏废，则万国离以同功废，则诸夏衰以精精者俄废，则无礼仪以小雅敬废，则四夷交亲中国为矣。六月七七戎车祭赤，四母睽睽载士长服显与孔赤，我是用吉王于出征以匡王国。彼物四离贤之为则为此。六月祭成我服，我服祭成于三十里王于出征以左天子。四母修广其大有余，薄法显与以奏夫公有言有义。共五之福，共五之福以定王国。显与匪如枕居交，或清稿及方至于金阳之文鸟张白配央央元荣时甚以先起行。戎车既安如至如宣，四母既急既急，且贤薄法显与至于大元文武及府万方未现，及府宴喜既多寿，只来归自稿我行永久，隐喻诸友袍鳖快礼侯，谁在以张仲孝友。六月六章章八句，采
采宣王南征也。褒言采于李兴田于此资母方书立指骑车三千师干之士方书欲指乘骑四骑四骑一一路车有事便伏于扶沟阴阁。褒言采于李兴田于此中乡方书立指骑车三千骑赵央央方书欲指约你错横八丸枪枪伏其命伏诸伏丝黄有枪葱横欲比非损其非立天意及远指方书立指骑车三千师干之士方书欲指真人伐古城师居吕显与方书伐古渊渊正吕田田蠢耳蛮金大方贵仇方书元老客状其由方书欲指直训或丑容车贪贪贪贪吞吞如停如雷显与方书真法显与蛮金来威采四章章十二句车公车公宣王复古也宣王能内修正室外攘夷狄复文武之净土修车马备器械富贵诸侯于东都因田猎而选车屠焉PG 47我车既公我马既同四母旁旁驾言足东田车既好四母孔父东有腐草驾言行兽之子于苗选图萧萧剑照射毛博兽于敖驾彼四母四母意意赤福精细会同有意实际次公使既调射夫既同助我举柴。四黄既驾两餐不衣不施其持舍使如破。萧萧马名悠悠配金图玉不惊大袍不迎。之子于真有文无声允矣。君子斩也大臣。车公八章章四句。即日美宣王田也能胜为阶下无不自尽以奉其上焉即日为物既薄既倒田车既好四母孔父生彼大父从其群丑即日庚午既差我马受之所同忧怒与与妻举之从天子之所瞻彼中原其其恐有标标四四或群或有西律左右以验天子既张我功既邪我使发彼小八亿此大四以御宾客且以着礼即日四章章六句南有家余之时十篇四十六章二百七十二句鸿雁之时鸿雁之时鸿雁美宣王也万民离散不安其居而能劳来还定安吉之至于今寡无不得其所焉鸿雁于非速速其与之子于真取劳于也原及今人哀此观寡鸿雁于非及于中则之子于原百度皆作虽则徐劳其咎安宅鸿雁于非哀鸣嗷嗷为此哲人为我徐劳为彼于人为我宣交鸿雁三章章六句停聊美宣王也应以真知夜如何其夜未央停聊之光君子至止孪生将将夜如何其夜未一停聊者扎君子至止孪生远远夜如何 PG 48其夜相成停聊有回君子至止言观其其停聊三章章五句免水归宣王也免彼流水朝宗于海欲彼非损载非载只接我兄弟邦人诸有莫肯念乱谁无父母
面壁流水其流汤汤欲比。非损载非载阳面比不记载其载行心之忧已不可弥忘。欲比非损虑比中灵明之而言宁莫之成我有尽矣。禅言其心。免水三章二章章八句一章章六句。鹤鸣，鹤鸣会宣王也。鹤鸣于九高声闻于野于前在渊或在于主乐比之源远有树潭其下为则他山之时可以未错。鹤鸣于九高声闻于天于在于主或前在渊乐比之源远有树潭其下为古他山之时可以攻御。鹤鸣二章章九句。其父，其父赐宣王也。其父与王之爪牙虎爪与于续弥所止居。其父与王之爪是虎爪与于续弥所抵止。其父但不聪虎爪与于续有母之师忧。其父三章章四句。白驹，白驹大夫赐宣王也。皎皎白驹使我怅苗直之为之以勇今朝所谓伊人于烟逍遥。皎皎白驹使我怅或直之为之以勇今系所谓伊人于于烟家客。皎皎白驹纷然来思耳公耳侯亦欲无其胜耳悠游免耳顿思。皎皎白驹在彼空谷深除衣。PG 四十九，述其人如玉无金玉耳因而有瑕心。白驹四章章六句。黄鸟，黄鸟赐宣王也。黄鸟，黄鸟无疾于谷无着我素此方之人不我肯谷言炫言归附我方族。黄鸟，黄鸟无疾于桑无着我良此方。知人不可与名言炫言归附我诸兄。黄鸟，黄鸟无疾于许无着我属此方之人不可与处言炫言归附我诸父。黄鸟三章章七句。我行其也，我行其也赐宣王也。我行其也必服其出婚姻之故言就耳居而不我处父我邦家。我行其也言采其逐婚姻之故言就耳素而不我处言归思父。我行其也言采其服不思就因求耳心特臣不以复义之以义。我行其也三章章六句。思干，思干宣王考试也。至至思干悠悠南山如竹苞以如松茂以兄及弟以事相好以无相有矣。四续彼祖住世百度西南其户原居。原处原校原语。曰之格格着之陀陀风雨忧除鸟属忧去君子忧郁。如气丝亦如史丝及如鸟丝格如灰丝非君子忧饥直直其庭有绝其盈怪怪其正远远其名君子忧宁下官上殿乃安思情乃心乃占我梦即梦为何为熊为皮为灰为蛇大论战之为熊为皮男子之祥为灰为蛇女子之祥乃生男子载起之床载一之长载弄之张其气黄黄诸福司皇室家君王乃生女子载起之地载一之替载弄之瓦无非无疑为九十是亦无父母遗离思干九章四章章七句五章章五句五阳 P
PG 50吴阳宣王考墓也。谁谓尔吴阳三百为群？谁谓尔吴牛九十其唇？尔阳来思其脚煞煞，尔牛来思其耳湿湿。或降于阿，或隐于池，或请或额耳目来思何缩何立，或复其喉三十为物耳身则惧。耳目来思以心以真以慈以雄，耳阳来思精精。金金不迁不崩灰之以功必来寄身。牧人乃梦众为鱼以兆为鱼以大人古之众为鱼以时为丰年兆为鱼以。世家勤勤。吴阳四章章八句。鸿雁之时十篇三十二章二百三十句。劫南山之时。劫南山。劫南山之时，劫南山家父赐幽王也。劫彼南山为石岩，岩赫赫施以名句耳瞻忧心如弹不敢细弹薄计促斩何用不坚。劫彼南山有时其一赫赫施以不平为何天方见挫桑乱红多名言无家采莫成阶。隐士大师为周之士秉国之君四方士为天子士皮。彼名不迷不掉号天不移空我师。福公福亲庶民福姓福问福事勿往君子事一事以无小人待所所应雅则。吾五事。昊天不庸降此居凶，昊天不会降此大利。君子如戒彼民心，却君子如一恶路是为不掉昊天乱民。有定是月思身，彼民不宁忧心如臣。谁秉国臣不自为政，促老百姓嫁彼四母，四母向领我瞻四方，促促弥所臣。方茂耳恶香耳毛以祭一祭亦如相受矣。昊天不平我望不宁不成其心复怨其政。家父作颂以究亡。凶事额耳心以触万方。劫南山十章六章章八句四章章四句。正月。正月大夫赐幽王也。PG 51正月繁霜我心忧伤民之而言亦恐之将念我独惜忧心兢兢哀我小心属忧以养父母生我胡彼我欲不自我先不自我后好言自口有言自口忧心月月事已有误忧心穷穷念我无路民之无辜并其臣仆哀我人思于何从路沾污远止于谁之污沾彼中灵侯心侯真名金方代是天梦梦即刻有定迷人福圣有皇上第一谁云增为山盖碑为刚为灵明之而言宁莫之臣照彼故老训之瞻梦具曰与圣谁之乌之雌雄为天盖高不敢不局为的盖后不敢不及为好思言有伦有己哀今之人胡为灰意瞻彼坂田有欲其特天之物我如不我克彼求我则如不我得执我愁愁亦不我利心之忧以如或结之金资之正胡然利以疗之方阳明或灭之赫赫宗周头四灭之中其永怀右窘因与其车骑载乃弃耳辅载书耳载江国助语无弃耳辅源于耳辅吕故耳仆不书耳载终于觉显曾事不易余在于找一匪客月前虽服以一恐之兆忧心惨惨念国之为虐彼有
至九又有佳肴下比麒麟昏因恐云念我独惜忧心阴阴。此此彼有乌素素方有古明今之无路天妖是浊葛。以妇人哀此穷毒。正月十三章八章章八句五章章六句。十月。十月之交代府次幽王也。十月之交朔月星宝日有时之一孔之丑比月而为此日而为今此下明一孔之哀。日月告兄不用其行四国。无政不用其良比月而时则为其长此日而时于何不脏。夜夜震电不宁不令百川沸腾山足崩高岸未古。生古未临哀今之人胡惨莫成。皇父亲世藩为司徒家国为载仲与善夫邹子内史爵为去马与为师事宴妻。山方处。亦此皇父起曰不食胡为我坐不及我谋撤我强屋田促屋来曰与不枪礼则然矣。皇父恐甚作都。余相则三有事但侯多藏不应以一老匕首我望则有车马以居足相。免免从事不敢告劳无罪无辜谗口销。萧夏明之夜北将自天准踏背增直进游人。悠悠我礼亦恐之内四方有限我独居幽冥莫不义我独不敢修。PG 52天命不撤我不敢笑我有自义。十月八章章八句。与魔阵。与魔阵大夫赐幽王也与自上下者也众多如雨而非所以为阵也。浩浩浩天不俊其德将丧机警斩伐四国明天即威福律福徒舍必有罪即服其孤若此无罪轮须以扑。周宗既灭弥所指立正大夫离居莫知我亦三世大夫莫肯素夜邦君诸侯莫肯朝夕数约是臧复出未恶如何好天辟言不信如彼行脉则弥所真凡百君子各尽耳生无不相畏不畏于天容臣不退积臣不遂曾我欲惨惨日翠凡百君子莫肯用训听言则踏赠言则退哀哉不能言匪蛇是出为公是翠葛以能言巧言如流彼公处修唯曰与世恐及且待云不可使得罪于天子亦云可使怨及朋友。魏尔迁于王都曰与魏有世家属私。气血无言不及习尔出居谁从作尔事。与魔阵七章二章章十句二章章八句三章章六句。小明。小明大夫赐幽王也。明天即微夫于下土谋游回欲何日思举谋赃不从不赃复用我是谋游亦恐之穷。西西子子亦恐之哀谋之。其赃则俱是为谋之不赃则俱是依我是谋游依于湖底。我归既厌不我告由谋夫恐多事用不及发言迎听。谁敢知其就如匪行卖谋事用不得于道。哀哉未有匪先明事成匪大由是今为耳言是听为耳言是真如彼。注事于道谋事用不愧于臣。国虽迷止或胜或否民虽迷武或折或谋或素或爱如彼全流无伦须以败。不敢报虎不敢逢何人知其一莫知其他战战兢兢如临深渊如履薄冰。
小明六章三章章八句三章章七句。小宛，小宛大夫赐宣王也。PG 五十三。宛彼名鸠汉非立天我心忧伤念习先人名发布内有怀二人。人知其甚饮酒温客比昏不知一醉日复各尽。二一天命不佑。中原有叔庶名采之名陵有子国裸父之教会尔子是古四之。提笔即令载非载名我日思。麦而月思真素心夜寐无田而所生。焦焦桑户绿场着素哀我田寡一暗一欲卧素出府自何能故。温温公。人如急于木坠坠小心如林于谷战战兢兢如履薄冰。小宛六章章六句。小便。小便赐幽王也大子之父作焉。便比喻思归非提提名莫不古我独于离何孤于天我罪一贺心之忧以云如之何。滴滴周道居未茂草我心。忧伤逆焉如倒甲内勇叹为忧用老心之忧以趁如棘手。为桑与子必恭敬指迷沾匪父迷衣匪母不属于毛。不离于李天之生我我臣安在。欲比柳丝明条会会有璀者冤还伪屁屁屁比周流不知所借心之忧已不惶。假寐。露丝之分为足迹迹至之朝垢上求其辞辟比坏木即用无知心之忧以凝莫知之。相比头兔上或仙。知行有死人上或情之君子秉心为其忍之心之忧以替计与之。君子性谗如或受之君子不会不疏究之拔。木己以息心迁以舍彼有罪与之妥矣。莫高匪山莫俊匪全君子无意有言耳属于原无是我良无发我苟我。公不越皇序我后。小便八章章八句。巧言。巧言自幽王也大夫伤于禅故作事师也。悠悠昊天曰父母且无罪无辜乱如此无昊天以威与圣无罪昊天大无与圣无辜。乱之出身见史记含乱之。又生君子性禅君子如怒乱数传举君子如止乱数传矣。君子吕蒙乱世用常君子性道乱世用报道言恐干。乱世用谈匪其止共为王之穷。意义情妙君子作之至至大由圣人莫知他人有心与存夺之月月免兔欲犬。PG 五十四。获之。忍染柔木君子树之往来行言心焉树之舌舌硕言出自口以巧言如黄言之后矣。彼何人思居何之迷无权无有职位乱皆既为且种而永一鹤未由将多而居图几何。巧言六章章八句。何人思何人思苏公赐报公也报公为亲事而赠苏公焉故苏公作事师以绝之。彼何人思其心恐兼胡是我良不入我们依谁云从谁报之云。二人从行谁为此或胡是我良不入厌我使者。不如今云不我可。彼何人思胡是我成我闻其身不见其身不愧于人不畏于天。彼何人思其为飘风胡不。
自北乎不自南乎，是我两指脚我心。耳之安行亦不惶，舍耳之疾行惶，知耳车衣者之来于何其虚。耳孩儿入我心意也，孩儿不入否难知也，衣者之来彼我指也。博士吹嘘，重视吹持，及耳如灌量，故我知出此三物矣。祖尔思为鬼未遇，则不可得有免面目，世人往即作此好歌以及反策。何人思八章章六句。相国赐幽王也，四人伤于禅，故作事师也。七夕匪西城是背景，比赠人者亦已大胜。多西尺西城是南击，比赠人者谁是以谋。积积偏偏谋欲赠人胜。耳言也未耳不信。节节翻翻谋欲赠言，岂不耳受计其女谦。教人好好劳人草草，苍天苍天是比教人经此。劳人比赠人者谁是与谋，取比赠人投币柴虎，柴虎不食投币有备，有备不受投币有好。阳元之道一于五。四人孟子作为此诗，凡百君子敬而听之。相国七章四章，章四句，一章五句，一章八句，一章六句。劫南山之十十篇七十九章五百五十二句。古风之时，古风之时 PG 五十五。古风赐幽王也，天下俗薄朋友道绝焉。习习古风为风及雨，将恐将惧为雨，雨女将安将乐女转气雨。习习古风为风及颓，将恐将惧至雨，于怀将安将乐气雨如仪。习习古风为山摧为无草，不死无木不毁，忘我大德思我小愿。古风三章章六句。了鹅，了鹅赐幽王也，名人劳苦孝子，不得终养耳。了了者鹅匪，鹅一蒿，哀哀父母生我渠劳。了了者鹅匪，鹅一为，哀哀父母生我劳瘁。平之庆以为雷之耻先，明之生不如死之久，以无父何户无母何事，出则贤序，入则迷志。父兮生我，母兮居我，抚我处，我长我欲我故。我父我出入父我欲，报之德昊天往极。南山烈烈飘风发发，明末不古我独赫害。南山绿绿飘风浮浮，明末不古我独不促。了鹅六章四章，章四句，二章章八句。大东赐乱也，东国困于役而伤于财，谭大夫作事师以告病焉。有蒙鬼孙有求，及彼周道如底，其直如使君子所虑，小人所事倦言，故知山焉出涕。小东大东住右其空啾啾，隔句可以履双飘飘，公子行彼周行，既往既来使我心旧。有烈求全无尽，或心气气勿叹哀我，但人心事或心尚可载也，哀我但人亦可喜也。东人之子直劳不来，西人之子灿灿衣服，周人之子熊皮是求，斯人之子百僚是事。或以其久不以其将，炫炫配岁不以其长，为天有汉奸亦有光气，彼之女终日七香，虽则七香不成报。
张缓比牵牛不以福乡东有其名，西有长庚有求天必载师之行。为南有鸡不可以跛羊，为北有豆不可以弈。九江为南有鸡宰西其蛇，为北有豆西丙之阶。大东七章章八句。四月 PG 五十六。四月大夫赐幽王也在为贪残下国购或怨乱并兴焉。四月为夏，六月族属先祖匪人胡宁忍语。秋日七七百会聚肥乱离莫以元其事归。冬日烈烈飘风发发鸣。莫不古我独贺害。山有嘉惠侯立侯眉废为残贼莫知其由。相比泉水载清载浊我日垢或何云能补。涛涛江汉南国之际尽瘁已是明末我有。匪淳匪渊汉非立天匪詹匪伪潜逃于渊。山有爵威喜有起疑君子。作歌为以告哀。四月八章章四句。北山。北山大夫赐幽王也一使不君己劳于从事而不得养其父母焉。至彼北山言采其其邪邪世子朝夕从事王室弥故忧我父母。普天之下莫非望土，绿土之滨莫非望臣大夫。不君我从事独贤。四母蓬蓬王氏棒棒家我为老先我方将履历方刚金银四方。或厌厌居席或尽瘁世国。或喜掩在床或不以于行。或不知叫号或惨惨屈劳或七尺掩养或王氏央长。或战乐饮酒或惨惨为救过。出入封邑或迷失部位。北山六章三章章六句三章章四句。吴江大车。吴江大车大夫毁江小人也。吴江大车指自陈西吴司百忧指自其西。吴江大车为陈明明吴司百忧不出于囧。吴江大车为陈雍西吴司百忧指自重西。吴江大车三章章四句。小明。小明大夫毁事于乱世也。明明上天照临下土我真足西至于郊野二月初即载离寒暑心之忧以其独大苦念彼供人涕零如雨岂不怀。PG 五十七，归为此罪故，昔我往以日月方除何云其还岁欲云莫念我独惜我是恐树心之忧以但我不暇念彼供人倦倦怀故岂不怀归为此前路。昔我往以日月方傲何云其还正是月促岁欲云莫采消或舒心之忧以自宜一。七念彼供人心言出素岂不怀归为此反复。皆尔君子无恒安处进贡尔为正直事与神之听之事古以女。皆尔君子无恒安习进贡尔为好事正直神之听之戒尔谨服。小明五章三章章十二句二章章六句。古中。古中自幽王也。古中江江淮水汤汤忧心且伤书人君子怀语不忘。古中皆皆淮水斜斜忧心且悲书人君子其德不回。古中拔高淮有三周忧心且轴书人君子其德不由。
古中清清古色古琴声庆同音以雅以难以乐不见。古中四章章五句。楚辞，楚辞次幽王也正凡负重田来多荒积景将丧民促流亡祭祀不想故君子思古焉。楚楚者辞言抽其疾自习何谓我亦属祭我属与与我祭亦亦我仓祭引我与为亦以为九十以想以四以妥矣。又以借景福挤挤呛呛邪耳牛羊以往珍藏或包或亨或祀或将助祭于方四世孔明先祖是皇神宝是享孝孙有庆报以借福万寿无疆直窜气气为祖孔硕或凡或至君父默默为斗孔树为兵为客献受交错礼仪促杜孝与促或神宝是格报以借福万寿优作我恐然以是李默谦恭祝至告足赖孝孙别分孝四神是以食补而百福如己如是祭其祭祭祭匡祭赖永熙而及十万十亿礼仪祭备中古祭借孝孙卒为恭祝至告神俱罪指皇师改其古中宋师神宝玉归诸改君父废撤不持诸父兄弟被言厌思乐具入奏以随后路而遥祭将末愿具庆祭罪祭宝小大稽首神是饮食使君受考恐会恐食为其敬之子子孙孙勿替饮之楚辞六章章十二句姓南山 ，PG 五十八。姓南山，自幽王也不能修成王之业，将礼天下以奉与公，故君子思古焉。姓比南山为羽殿之云云远袭曾孙田之我，将我礼南东其武。上天同云雨雪纷纷，一之以麦木祭幽祭卧祭。瞻祭足生我百骨疆场亦亦属祭欲欲曾孙之色以为九十必我师兵受考万年中田有无疆亦有瓜氏包是租县之皇祖曾孙受考受天之护祭以清酒从以新母想与祖考执其鸾刀以起其毛取其血疗是真是想别别纷纷四世孔明先祖是皇报以借福万寿无疆姓南山六章章六句古风之时十篇五十四章三百五十六句福田之时福田福田之时福田次幽王也君子伤今而思古焉捉彼福田遂取十千我取其成十我农人自古有年今世男母或云或子属祭你你幽借幽指真我毛氏以我其名与我西洋以设以方我田祭臧农夫之庆情色及古以御田祖以其干与以借我祭属以古我侍女曾孙来指以其父子叶比南母田俊至喜攘其左右长其指否何异常母忠善且有曾孙不怒农夫克敏曾孙之嫁如慈如良曾孙之语如底如今乃求千丝仓乃求万丝相属祭道良农夫之庆报以借福万寿无疆福田四章章十句大田大田自幽王也言今寡不能自存焉大田多嫁祭种祭借祭备乃是以我谈四替改南母波绝百骨祭停且硕曾孙示弱祭方祭造祭兼祭好不郎
不有去其名藤及其毛贼无害我田至田祖有神秉必言果。有眼七七星与其其与我公田遂及我私彼有不。或至此有不连自彼有疑秉此有至遂依寡妇之力。曾孙来指以其父子业彼南古田郡至喜来方因似以其。PG 五十九，心黑与其属计以想以四以借景福。大田四章二章章八句二章章九句。瞻彼若矣，瞻彼若矣，赐幽王也思古明王能决令诸侯赏善罚恶焉。瞻彼若矣，为水泱泱，君子至止福禄如此，袜革有事以作六师。瞻彼若矣，为水泱泱，君子至止丙本有必君子，万年保其家室。瞻彼若矣，为水泱泱，君子至止福禄既同，君子万年保其家邦。瞻彼若矣，三章章六句。常常者华，常常者华，赐幽王也古之士者是禄小人在位则产产并尽弃贤者之类绝功臣之事焉。常常者华，其业续息我构之子我心且息我心且息是以有欲处息。常常者华，云其皇以我构之子为其有章，以为其有章以是以有庆矣。常常者华，或黄或白我构之子成其四落，成其四落六配卧若左之左之君子，移之右之右之君子，有之为其有之是以四之。常常者华，四章章六句。桑户，桑户赐幽王也君臣上下动无礼闻焉。皎皎桑户有因其与君子乐须受天之护。皎皎桑户有因其领君子乐须万邦之平。知平之汉百辟为县部。即不难受福不纳。四公其求止九思柔比交匪熬万福来求。桑户四章章四句。鸳鸯，鸳鸯赐幽王也思古明王交于万物有道自奉养有节焉。鸳鸯于非必之罗之君子万年福禄宜之。鸳鸯在梁及其左翼君子万年宜其侠福。乘马在旧崔之末之君子万年福禄爱之。乘马在旧末之崔之君子万年福禄随之。PG 六十，鸳鸯四章章四句。诡辩，诡辩诸公赐幽王也暴力无亲不能厌乐同性亲慕九族孤为将王故作事师也。有诡者辨识为一赫尔九季止尔遥季加其一一人兄弟匪他鸟与女罗师于松伯未见君子忧心意意既见君子树基说意。有诡者辨识为何其尔九季止尔遥季时其一一人兄弟俱来鸟与女罗师于松上未见君子忧心秉秉既见君子树基有脏。有诡者辨识为在手尔久既止尔遥既复其一一人兄弟身就如彼于雪仙即为现死丧无日无己相见乐久今系君子为宴。诡辩三章章十二句。车侠，车侠大夫赐幽王也侯四极度无道并进产巧拜国德则不加于明州人私的贤女以配君子故作事师也。
见官车之狭西丝鸾迹与是西北积匪可得因来过虽无好友试验且喜。一比平陵有即为交臣比硕女令得来交试验且欲好而无舍。虽无止酒是饮数饥虽无佳肴是食数饥虽无得与女士歌且舞。至彼高冈西岐坐星西岐坐星岐夜续息先我垢而我心写息。高山仰止景行行止四母非非六配如情垢而新婚以为我心。车侠五章章六句。轻盈轻盈代府赐幽王也。盈盈轻盈止于凡其地君子无信谗言。盈盈轻盈止于及谗人往及交乱四国。盈盈轻盈止于真谗人往及垢我二人。轻盈三章章四句。兵之出言兵之出言为武功刺史也幽王荒废谢晋小人饮酒无度天下化之君臣上下神免营业武功记录而作事师也。兵之出言左右至至边斗有楚瑶何为女酒既何止饮酒恐协中古既设举受义义大侯既抗攻史思张设夫记。PG 六十一同县耳发功发笔有的以其耳诀乐舞声鼓乐伎合奏真看列祖以下百米百米既至有人有灵犀耳唇鼓子孙其战其战约乐各奏耳能兵改手仇视人入右着比康爵以奏耳时兵之出言温温其功其位罪指威以反反约既罪指威仪翻翻舍其作千缕五仙仙其位罪指威仪意意约既罪指威仪必必是约既罪不知其志兵既罪指载号载挠乱我边斗吕五七七是约既罪不知其由策便知而吕五缩缩既罪而出并受其福罪而不出是为罚得饮酒恐加为其领仪凡此饮酒或罪或否既立之间或左之使彼罪不脏不罪反此事物从未无彼大代匪言物言匪由物与由罪之言彼出同古三绝不识审感多有兵之出言五章章十四句辅田之时十篇三十九章二百九十六句于早之时于早之时于早赐幽王也言万物失其性王居稿今将不能以自乐故君子思古之无王焉于在在早有班其首王在在稿其乐饮酒于在在早有生其尾王在在稿饮酒乐起于在在早依于其仆王在在稿有纳其居于早三章章四句采书采书赐幽王也武曼诸侯诸侯来朝不能惜命以礼数珍贵之而无信义君子见为而思古焉采书采书匡之举之君子来朝河西与之虽无与之怒车臣马右贺与之玄滚吉府必备健全言采其情君子来朝言观其其其其屁屁孪生会会载参载四君子所见赤伏在古邪伏在下比交匪书天子所与乐指君子天子命之乐指君子福禄生之为作之之其业蓬蓬乐指君子殿天子之邦乐指君子万福忧同平平左右翼是律从
泛泛扬州府喜为之乐止君子，天子魁之乐止君子，福禄皮之悠哉游哉，亦是利矣。 PG 62采书五章，章八句。角公，角公父兄次幽王也，不亲九族而好谗逆，骨肉相怨，故作事师也。星星角公偏其反，以兄弟婚姻无须远矣。耳之远以明虚然矣，耳之教以明虚效矣。此令兄弟绰绰有欲不？令兄弟交相畏欲，明知无良相怨，一方受爵不让，至于以私亡。老马反畏居不顾，其后如食衣，欲如啄恐去。无教挠身，勿如徒徒负。君子有规，有小人与属于雪彪彪见现曰萧，莫肯下一世君楼交。与雪浮浮见现曰流如蛮如毛，我是用忧。角公八章，章四句。玉柳赐幽王也，抱月无亲而刑罚不忠，诸侯皆不欲朝言，王者之不可朝事也。有欲者柳不上席焉，上帝圣导无自逆焉，彼与尽之后与及焉。有欲者柳不上气焉，上帝圣导无自债焉，彼与尽之后与脉焉。有鸟高飞亦附于天，彼人之心于何其真，何与尽之居以胸襟。玉柳三章，章六句。都人是，都人是周人赐衣服无常也，古者常名衣服不二，从容有常，以其其名则名德归衣，伤今不复见古人也。彼都人是狐裘惶惶，其容不改出言，有章行归于周，万民所望。彼都人是台立姿搓，彼君子女仇直如法，我不见兮我心不说。彼都人是冲耳秀食，彼君子女谓之以及，我不见兮我心怨结。彼都人是垂戴而立，彼君子女倦法如钗，我不见兮言从之脉。匪衣垂之戴则有余，匪衣卷之法则有余，我不见兮云何须矣。都人是五章，章六句。采绿，采绿赐怨旷也，幽王之时多怨旷者也。中朝采绿不盈，一居与法屈局薄言归物。中朝采兰不盈，一单五日为其六日不沾。之子于寿言唱其功之。PG 63。子于钓言伦之神。其钓为何为防及鱼，为防及鱼薄言观者。采绿四章，章四句。属苗，属苗赐幽王也，不能高论天下亲事，不能行赵国之职焉。蓬蓬属苗因与高之悠悠，难行赵国劳之。我任我辇，我车我牛，我行骥及盖云归哉。我徒我欲我师我履我行骥及盖云归处。速速谢公赵国迎之，烈烈征师赵国成之。原袭既平泉流既清，赵国有成王心则宁。属苗五章，章四句。袭丧，袭丧赐幽王也，小人在位，君子在也，思见君子尽心以示之。袭丧有阿其业有难，既见君子其乐如何。袭丧有阿其业有卧，既见君子云何不乐。袭丧有阿其业有忧，既见君子得因恐骄。心乎爱以暇不畏，以忠心藏之，何日忘之。
席桑四章章四句。白华，白华州人，自幽后也幽王娶生女以为后幼的褒姒而畜生后故夏国化之以妾为妻以灭代宗而亡弗能至周人谓之作事师也。白华兼西白毛树西之子之远比我独西因白云漏比兼毛天不兼南之子不由标尺北流尽比到田校歌伤怀念比硕人乔比桑心养轰于成为比硕人时劳我心古中愚公生闻于外面子骚骚是我脉脉有秋在梁有鹤在林为比硕人时劳我心鸳鸯在梁及其左翼之子无梁二三其德有贬斯十吕之悲西之子之远比我其西白华八章章四句绵蛮绵蛮为臣自乱也大臣不用人心遗忘为见不肯饮食教改之不作事师也 PG 六十四绵蛮黄鸟止于阿道之云远我劳如何饮之食之教之会之命比后车为之载之绵蛮黄鸟止于于其感但行为不能屈引之时之教之会之命比后车为之载之绵蛮黄鸟止于侧其感但行为不能及引之时之教之会之命比后车为之载之绵蛮三章章八句护业护业大夫赐幽王也上气理而不能行虽有身劳气不肯用也故思古之人不以为薄费礼焉翻翻护业采之亨之君子有酒酌言尝之有兔丝手泡之凡之君子有酒酌言献之有兔丝手凡之智之君子有酒酌言作之有兔丝手凡之炮之君子有酒酌言受之护业四章章四句渐渐之时渐渐之时夏国赐幽王也戎狄判之经书不至乃命将豫东征益久病于外故作事师也渐渐之时为其高以山川幽远为其劳以五人东征不皇朝矣渐渐之时为其促以山川幽远和其美以五人东征不皇出矣有时白执真射波以月离于毕比滂沱以五人东征不皇他矣渐渐之时三章章六句韶之华韶之华大夫闵时也幽王之时西戎东夷交亲中国师吕并起因之以击景君子闵周氏之将王商己逢之故作是师也韶之华云其皇以心之忧以为其伤矣韶之华其业亲亲之我如此不如无身桑阳本守三星在柳人可以时仙可以吧韶之华三章章四句何草不黄何草不黄夏国赐幽王也四夷交亲中国背叛用兵不习市民如禽兽君子忧之故作事师也 PG 六十五何草不黄何日不行何人不将经营四方何草不悬何人不惊哀我征夫独为匪民匪似匪虎绿比况也哀我征夫朝夕不暇有朋者虎绿比幽草有战之车行比周道何草不黄四章章四句
于早之时十四篇六十二章三百二句。大雅，文王之时，文王，大雅，文王之时，文王，文王受命作周也。文王在上于昭于天周，虽旧邦其命为新有周，不显地命不识文王，至将在地左右。伟伟文王令文不以成息，灾周侯文王孙子，文王孙子本知百世凡周之事，不显一事，事之不显绝由意一丝皇多事身，此亡国亡国客。身为周之真己，己多是文王以名。穆穆文王于姬息禁止甲灾天命，有伤孙子，伤之孙子其力不依，上帝祭命。侯于周服，侯服于周天命，弥长因是夫敏冠将于今爵作冠将，长服府许王之进城，无念而祖，无念而祖欲修觉得永言配命，自求多福，因之为丧失克配，上帝一见于英俊命不义，命之不义无恶而公宣昭义问有余，因自天上天之载无声无秀，移行文王万邦作福。文王七章章八句。大明，大明文王有明德，故天父命武王也。明明在下，赫赫在上，天南臣思不义，为王天位因事使不协四方，至重士任自比殷商来驾于周，曰平于今乃。即王继为德之行，大任有深深，此文王为此文王小心翼翼，昭示上帝欲怀多福，觉得不回以受邦国天监。在下有命既及文王出载天作之何，在下之阳在位之四。文王家指大邦有子，大邦有子献天之内，文定绝降。 PG 66轻盈于未造周，未良不显其光。有命自天命，此文王于周，于今转与为生长子，为行笃生武王保佑命而谢拔。大商，殷商之女其惠如灵，始于牧野，为与侯心，上帝灵女无二而心。牧野洋洋弹车，惶惶似猿，蓬蓬为师上。复时为阴阳两比，武王四伐大商，会朝清明。大明八章四章章六句，四章章八句。绵，绵文王之心本由大王也。绵绵瓜蝶鸣之出身，自土举七股公旦复陶，复陶荣未有家室。古公旦复来朝，走马绿溪水，虎至于其下原籍。江雨欲来须雨，周元武武景图如遗愿，使元谋元气我归，约指约时注视于兹，乃位乃至乃左乃右乃江乃李乃宣乃武，自西族东周元直氏乃赵司空，乃赵司徒比利氏加其神，则直缩板以载作妙意义。求之人人，度之轰轰，助之登登，萧吕平逢百度，皆心高古福盛。乃立高门，高门有抗，乃立应门，应门将将，乃立土容丑忧行。四不舔绝运，亦不允绝问，作欲拔以行道，对以混一句，以为其会矣。余睿直觉成文王觉，觉身与曰有，父与曰有，先后与曰有，奔奏与曰有，欲武绵九章章六句。玉璞，玉璞文王能观人也。蓬蓬玉璞心之有之，己己辟王左右去之，
及己辟王左右奉张奉张而而毛氏忧疑。辟彼荆州征土及之州，王于麦六师及之。捉彼云汉魏张于天州王受考辖不作人。追着其章金玉其香免免我望纲纪四方。玉谱五章章四句。汉禄。汉禄受祖野周之先祖世修后继公刘之业大王王继生以百福干禄焉。瞻彼汉禄征普及己其弟君子干禄其弟。色彼欲赞黄刘在中其弟君子福禄优将。渊非立天于月于渊起。PG 六十七。帝君子瑕不作人。清酒祭载心母祭备以享以祀以戒景福。色彼作玉民所聊以其帝君子神所劳矣。末。莫格累失于条眉起地君子求福不回。汉禄六章章四句。思齐。思齐文王所以胜也。思齐大任文王之母思妹周将今世之父大四四徽因则百思难。会于宗公神往时愿神往时动行于寡妻制。于兄弟以遇于家邦，庸庸在公素素在庙不显一灵无设一宝四容及不铁列甲不暇，不闻一事不见一入。四成人有德小子有造骨之人无意欲毛思事。思其四章章六句故言五章章六句三章章四句。荒矣。黄以美周也天间代因莫若周周世世修得莫若文王。黄以上帝临下有贺监官四方求名之莫为此二国其政不或为彼四国元究元度上帝其之增其事阔乃卷息。故此为宇宅。坐之平之其资其义修之平之其冠其立起之辟之其称其居壤之披之其掩其这地千名得串。以载禄天地绝配受命祭故。地审其山作玉司拔松波司对地作邦作对自大伯王祭为此王祭因心则有责。有其兄则睹其庆载息之光受目无丧眼有四方。为此王祭帝度其心莫其德因其德克明克明克类克常克。君王此大邦克顺克比比于文王其德迷毁祭受帝指失于孙子。帝谓文王无然叛元无然心现但先登于岸。密人不公敢拒大邦亲软足共王贺思路元整其旅以暗足旅以堵于周户以对于天下。依其在京亲自软将。至我高刚无使我灵我灵我阿无隐我全我全我持度其先元居其之阳在位之将万邦之邦下民之王。地位。文王与怀明德不大声以色不长相。